好，镜头前的各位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啊！众所期待的余华老师今天已经来到了现场啊。然后今天呢，为了表示这个直播过程中对余华老师的欢迎和重视呢，我们也特别挑了一个让他特别舒服的地方啊，一个书店，他来过很多次，很熟悉啊。这里也有他的很多老朋友。今天呢，我们不仅会跟余华老师来回顾一下他这么多年写作的经历啊，当然也会去聊一些他作品中的感受啊。余华老师，您先给东方甄选的朋友们打个招呼。东方甄选的朋友你们好，谢谢你们啊谢谢你们在下雨天，但是下雨天在屋子里面问题不大。对对，这个我们现在所处的这个地方外面广场上其实对外面广场还有好多朋友那个打着伞，更要感谢他们。哎呀，余华老师的忠实读者，大家如果听到的话，游戏人是为你来的。大家可以去一楼啊，在室内这样避避雨。那今天呢，我们就开始。 OK， 开始。好的，开始。哎，我首先看到后面那块还有很多读者应该写的是用一个词儿来形容余华老师的作品。这有几个字儿啊？生猛，还有光芒万丈，活得就好，还有惨，还有秃笠，秃笠。这些词儿里头，您觉得哪个描述最真实呢？我觉得都挺好的，都挺好的。对，我对这可以增加，但是不能减少啊，不能减少。对，可以把它写满。对，写满。对，就是这个，你的作品已经不能用一个词来形容了。对，不够。他那么优秀，怎么能用一个词来概括呢？五个词不够。但是我特别同意那个惨，因为我当时在第一次看的时候难受啊，不是作家怎么想的，突然人就写死了，说没就没了啊。对，然后这一列摆放的都是余华老师他今天的作品，然后从新到旧的一个这个排序。文成这部作品，我听说这部作品您改了好多年，写了二十一年，最后是前年。集中精力把它给修改出来了。对。您觉得一开始那个不满意的原因是什么？一开始的不满意就是那个小美，就是里边小美那个人物一直没有处理好。所以需要花很长时间来那个处理一下那个小美。所以就是那个补的那个部分，因为这个小说是一个前面是文成是三分之二，然后文成补是三分之一，对，是这样的那个两部分，来那个组成的。对，我特别好奇，就是您一般写到什么程度就觉得这个小说能过自己这一关了？就当我觉得好像已经达到我的一个质量的一个我的自己作品的一个质量的一个平均线。它是很感性的。然后就对，感觉到了，然后我就可以拿出去那个出版了。对，所以他就是属于文成，就是属于这样可以拿出去出版。然后他是我当时当时我是准备一直为什么一直很困难，是一直想把那个补的那个部分去掉，想把那个小说给他那个就是补的那部分融到里边去，但是根本就融不进去，所以就只能另立一张，从另外一个角度来写。然后就这样把它才能够写完。对，文成。对，如果用您如果用几句话尝试去总结您这本书，您会用什么词？我觉得那个出版以后，就是让我感受最深的，往往都是读者的话。我自己的话不如他们说的好。对，读者有时候真的是，他们的那个角度能够和比作者的角度更加宽广，因为作者只有一个人，而读者有很多很多人。对，有一个读者说了一句话说得非常好，他说每个人心里都有一座文城，那句话给我印象特别特别深刻。就是我们因为任何文学它是有意图的。对，这个小说虽然写的是那个清末明清时候的故事，但他的意图不会停留在清末明初，他的意图应该是一直持久的，应该是今天的，甚至是明天的，将来的，他的意图要一直这样延伸下来的。所以每个人心里边都有一个文臣，他就把这个文学的一个意图给表现出来了。为什么？就我们比如说我们在机场候机的时候看到有一个人在读一本书，结果他那个
嘴角挂着那种浅浅的微笑，嗯，我们肯定会猜，哎，他读到是一个什么段落啊，嗯，他会笑，他会微笑，不是大笑，嗯，大笑一般我们基本上能够猜到是什么场景，大概率读的可能不是您的书，哎，对，读您的书基本得，哎呦，没有没有，我得哭了，不，下那个下面会有，啊，对，然后那个。还有就是那个我们在图书馆，因为我有过这样一个经历，我当时年轻的时候在图书馆里边看一书，看到一本书，我掉眼泪的时候，突然发现上面有一个泪迹，嗯，那个时候我就特别想找到那个人，嗯，但是问题是前面那个当时图书馆的前面的借阅卡上填满了人，你不知道哪一个谁把泪痕留在了作品上，对，谁把泪痕留在了作品上。文臣就是每一个人心中就是一个文臣，就是这样，嗯，我们想知道那个读书微笑的人他读到的是什么，我们想知道留下泪痕的那个人在哪里，找不到，对，他那一刻都不知道跟作品共鸣，所以我们生活中有太多的我们想知道无法知道，我们想找到无法找到的就被一个读者说出来了，每个人心中都有一座文臣，所以我觉得读者往往说的比作者好，嗯，对，就无数的读者给了这个作品无数种生命，对对，他们会有很多很多，包括这个那个这个第七天是前段时间在抖音上是门铃响了，嗯，特别受欢迎，那个其实我已经忘了我还有这段话你知道吗，十年前写的我哪记得住每一句话，然后我一开始写的还可以啊，写然后呢，因为他是写爱情的那个门铃响的那一段，嗯，然后我是那个昨天我又前天我又把这个小说重新读了一遍以后，我又把门铃响的认真的读了一下以后，主要那个排版也巧了，嗯，就前面一段话以后，然后门铃响了，腾。另起一页是第一句的，嗯，所以他们认为这个排版太妙，其实我当时我新经典在出这个书的时候排版哪会知道这个呀，嗯，他们认为是一种设计你知道吗，嗯，结果我就想到就是我是上个月13号我去国家大剧院看那个茶花女歌剧，嗯，于龙客席指挥大剧院管弦乐团的非常好那茶花女，那个我记得就是那个阿尔弗莱德赢得了那个维奥莱塔的那个爱以后，他唱了一句歌词，幸福的唱了一句歌词，他那个歌词给我留下深刻的印象，就什么呢，就是因为是字幕的所以我有点忘了，但是他说是他好像带走了维奥莱塔的心和手，这个手太重要了，我们读文学作品往往都是赢得了心好像就到此为止了，其实手很重要，手是要把人给拉走的牵走的，为什么呢，心是爱的一种情感，嗯，手是爱的行为，对，所以当那个阿尔弗莱德唱到那是威尔第的歌剧，阿尔弗莱德唱到我带走了那个维奥利塔的心和手的时候，你就感觉到那一刻就是爱的情感和爱的行为的完美结合的那一刻，又抽象又具象，对，非常好，这个非常好，嗯，所以我就是我看那个门铃响了那个时候让我想到我那个上个月看的那个茶花女，嗯，兄弟我跟你说啊，对，你会大笑的，这本书我在看的时候父母一过来我赶快就合着我都害怕他们你咋在家里翻这书呢，是那个我也看到那个网上有一对母女就是那个母亲发现女儿在看这本书，你怎么能看这样的书，你怎么学坏了呢对，啊，然后看完以后他们两个人开始交流起来了，啊，对，这本书是出版以后我记得就是反正在国外的一些评论尤其是法国的评论里边基本上大量都说是又哭又笑，啊，然后呢我看到有一个我忘了是哪个评论说的挺有意思的一个评论，说是这本书集中了文学里边最多的哭声和最多的笑声，嗯，因为我觉得他评价的不错，哦，确实是，这都是让人大哭大笑，你说只有大笑这里面有大笑，嗯，对，对，然后我的那个出版社那个我的那个这本书的那个意大利文版的那个是分上下两册出的，然后那个他们出版社的一个做发行的一个人跟我说，因为我在都灵书展跟他碰到了，他说他从米兰，因为出版社在米兰，嗯，他拿着下册坐火车在那个到都灵的路上，他
忍不住笑，然后他故意哈哈哈哈大笑，笑得全车厢的人都来看，这你看的是什么书呀？我为了你推销书。有喜有悲是人性，大喜大悲是这个圣人啊，这是这一个。嗯，然后是什么呢？是那个我们离我那个写作越来越远了，就是许三观卖鞋。我前两天去新疆的飞机去的路上又看了一遍，越看越生气，为什么呢？这人怎么这么惨？这算是好的啊。这是这几本书里边最不惨的啊，对，但是还活着，至少他活着。对，就是那个里边有一个人死了，何小勇死了。对，所以我就去那个何小勇是被车撞了，不是，他是这样的，对对，被车撞了，对，他是那个我是因为活着是因为写的是人是怎么苦熬过来的，嗯，写完以后我就想写一个。中国人是怎么生活过来的？因为那还是在一个物质比较贫乏的一个时代，怎么生活过来？不那么苦。我当时写的时候，我是希望没有一个人死去。我不，这里边你已经有过多了，知道吧？所以我想，应该，结果这个何小勇，他要是不被卡车撞死，写不下去，没办法，他必须得死。所以感觉到很对不起何小勇。明年出新版是吧？明年要出新版，明年出新版的时候，我那个中元节找个路口给何小勇烧纸去。对不起何小勇。许三观卖血记，对许三观卖血记，嗯，对。这个你太熟了，这个我看了你的那个介绍啊，你说的比我好多。哎呀，对，哎呀，这那个你来说吧。我跟活着之间的这个故事其实很久远，第一次在大学看，那时候看完之后就是难受，心里跟憋了一口气一样，就像那种铁锤砸你的背，砸的眩晕那种感觉一样。然后呢，再一次看，其实就是我们在去年公司转型那会儿，要死不活的。然后于老师还经常过来捣乱，您能解释吗？我们心里多绝望。对，肯定肯定。我们又没钱，不像你，你可以那么自由那种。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呢，当时就跑到中关村书店里，又翻着这个《活着》又看一遍。然后我一个人坐在角落里，就泪流满面。然后走出来之后呢，心里反而舒服了。我不知道是哭了之后宣泄的情绪让人舒服呢，还是说看着厄运不断的折磨一个人，但是他豁达之后给人的这种感觉。就是我觉得余华老师的作品，刚提到包括许三观这两个里头有一种共性，就是只写苦难是没有意义的。对，苦难会让人窒息。他最终这两个书有个神奇地方，就是这个人跟苦难好像和解了一样。对，他没有被打败，对，是的，他当然也没有战胜苦难。对，他不在乎了。对，就是佛里头讲的放下了。对，所以我看这本书，就是看第二遍就会有这种感觉，就是人生难得圆满呐，悲欢离合是常态。对。当然呢，苦难大家看得多了，你知道人有一种求生的本能，就是人会从苦难中抽象出哲学，去古希腊哲学就是脱胎于古希腊悲剧，所以最后大家就会从其中得到力量，觉得杀不死你的终将使你更强大。那虽然他最后孤苦一人，然后无儿无女，对吧，就剩一头老黄牛，对，但是他活到了最后，就好像那一刻就是生命的意义吧。对啊，就是人生就是钟摆，就是徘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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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最后，只要你还摆着好像就赢。对，说的非常好，因为我那个又我之前就看过，我昨天因为今天要跟你见面，所以我又把你那个好像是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活动又推出来了，就是以前还去收不用收了，就直接就在挂在下面就出来了。嗯，哇，我觉得你说的太好了。我那个是胡说八道。不，那胡说八道比正儿八经说往往说的好，你知道吗？那个。所以那个对，那我了解这个书大概是怎么创作的。对，说的真的是非常好，因为我来跟你说一个故事，就是最早那个这个小说的第一个读者是张艺谋。嗯，因为他看到的是那个那个收获的那个清样。嗯，收获把清样给我寄过，因为最早他在收获杂志发表的，然后我就给了张艺谋了。张艺谋看完以后，哎，那也是陕西人呢。对，当时张艺谋，对你们老乡，那个张艺谋当时就是有一点顾虑，他说是读者能不能接受那么就是那么悲惨的那个故事，连续的重锤啊。对，他说是否应该那个什么的，当时因为这个当时收获杂志也没有发表，当然我们在改编过程之后，收获杂志已经发表了。我们刚刚出来，我们也不知道。后来经过那么多年以后，后来孟京辉又要改话剧了。嗯，孟京辉也来问我同样一个问题。那个时候我就告诉孟京辉了，因为我已经有底气了，因为《活着》已经比较受，应该说是广受欢迎了。嗯，比较受欢迎是有点凡尔赛了。嗯，对，广受欢迎了，可以凡，可以凡。对，我就告诉孟京辉说，
读者和观众的心理比我们强大的多，对，起码是比我们想象的要强大的多。嗯，你们都认为自己好像很强，认为别人很弱，其实最弱的是我们。嗯，我们这些作者，我们这些导演，嗯，啊，对，所以这是我现在很有底气说这样的话了。对对对，大家也都知道，余华靠活着活着。对，我靠活着活着。对，这个书当时在去年，因为大家众所周知，余华老师的作品呢非常的经典，而且销量都特别好啊。一般正版卖的好的，盗版卖的更好啊。所以呢，大家能看到正版的销量，你几乎再乘以这个好几倍，就是它的盗版销量。所以加起来总销量是非常震惊的。然后即使这样，去年六月我们在走红之后，直播间当时推荐这书，一晚上卖10万本，很轻松。嗯嗯啊。就是只要推荐唰唰唰几万本就没了。嗯，谢谢推荐。哎呀，这是今天的主题了。对，我今天那个，我今天专门去那个，我下午1点多醒来的，然后我就开始看一下今天的，就是我看那个东方甄选的，就是关于我们晚上两个人晚上活动的预告出来了，有一个人说的挺好的。嗯，因为你今年31岁。30。那他为什么说你31岁？就是给我加了个虚岁嘛。哦，虚岁，虚那就算虚岁吧。黄暴的。然后那个，那这个话没法往下说了，继续往下说。可以说，可以说嘛，可以说。我那是，哎，但是我是30岁开始写的啊，那就是我这个年龄。但是呢，写完是31岁，对。然后呢，他说是今天晚上是2个31岁的对话啊，那我们改一改，改成两个30岁的对话。对，因为应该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写开始？对，那么。是不是该去坐下了？可以，啊，聊完这本书了，咱就可以坐下。对啊，不，那这个书我们坐下来聊了吧？可以，对吧？今晚听听两个30岁的对话，咱从这块。啊，对，这还有啊，哦，对，啊，对，这是那个就是在虚竹互汉的一些版本，嗯，对，一些那个一些在虚竹互汉的版本比较少，嗯，对。哎，我最后找一找，看能找到您这个英文版吗？哎，对，在这。这个应该是英文，对对对，这个 yes， 对。我前一段时间去黑龙江，然后池子健老师还送给我他那个《额尔古纳和右岸》的英文版。哦，对，可珍惜了，请坐。我也下次可以给你送那个，你要活着还要这个，那个英文版，嗯。俩都要。啊，那可以，没问题，我都有。成年人不能做选择。我都有，您请坐。好的，余华老师刚提了一个细节，让我感觉到这个瞬间亲切了很多。因为第一次见余华老师当作家，还是有点紧张。刚余华老师提到了他中午1点睡醒，对啊，瞬间感觉到就很亲切。因为我这也是每天1点睡醒，对，早上6、7点睡着。我是晚上睡眠特别短，白天睡眠比较长。奇怪，我觉得为什么人们不能在晚上工作呢？就是我也是这个问题。对，为什么非要白天工作呢？对呀，白天又急又热的。对呀，何必呢？对呀，白天大家在家里睡觉。对，我觉得我们就是社会的工作的分配可以那个，就是有些人适合晚上工作，就让他们晚上工作；有些人适合白天工作，就让他们白天工作。这样交通也不会那太堵塞。这样咱们待几年就跟社会彻底脱节。然后晚上睡觉的影响白天，白天影响睡觉的影响晚上。对呀、啊，然后但是呢，这样的话，你觉得人口比例也下降了？啊、对对啊，我们的地球负担也轻了。嗯，对，永远有一半人出现不了你的视野里啊。今天我们要开始聊这本书，叫做《在细雨中呼喊》。对，嗯，您写的第一本长篇。对，当时出于一个什么契机就想写这本书？当时就是因为从写了短篇小说了。然后又写了中篇小说了，嗯，必须要写一个长篇小说了，证明自己的实力。那证明，因为证明自己一定，虽然他没有榜样鲁迅，他没有写长篇小说，嗯，他依然是比我们都要伟大的一个作家，是吗？对。但是问题那是个例，还有好多那个不写长篇小说只写短篇小说的作家，并没有像鲁迅那么伟大。嗯，是吗？鲁迅只有一个，所以我们那代作家还是想用长篇小说来证明自己。嗯，所以就完全是为了要写一个长篇小说，写完之后您觉得感受如何？写完之后，这个小说其实是遇到一些挫折的，就是我在写的这小说大概有个17、18万字吧，嗯，前面的一半我感觉写得很好，嗯，后面的那一半那个写的，我说的是原来的那一稿，现在已经找不着了，就后面的那一半其实我这么写的不那么好，但是我还有一种侥幸心理，就是心想
我写的我自己不太满意的话，也许别人会认为很好。嗯，所以我就拿到那个收获编辑部去了。嗯，我以前在收获都很顺利，我的短篇中篇发表的时候，收获基本上就是拿过去就发，拿过去就发，不用改。改也他们帮我改，因为还是有些错别字啊什么之类的，需要把他们帮我改一改。然后就是这个在虚竹呼喊，我非常非常感谢李小林，就是当时是李小林就认为前面一半写得好，后面那一半写得不好，所以他要求我必须修改。然后他跟我说你必须改。我当时不想改，因为写一个长篇，我举起自己的第一部长篇，当时没有那么大的野心，就是哪怕写烂一本书也无所谓，是吧？嗯，那时候又没，毕竟名声已经很大了。那时候没什么名声啊，那时候名声大了以后，你才也不怕写烂吧？嗯，对对，那时候还是那时候没有包袱，没有包袱，我就跟售后给我发了，但是李小林不同意，必须要修改。然后李小林说了一句话：“假如你不是余华，你是别的一个作者，我马上签发。”我是大作家，成功的拿捏了你的心。我因为那时候我其实还是一个青年作家，嗯，我没想到我在李小林心目中，我是。后来李小林电话里面，就是后来过了好几年的时候，我在电话里面跟小林聊天的时候，小林跟我说：“你在我们收获一发小时，我就认定你是我们中国最好的作家之一。”所以他说。我对你的要求就是要高，所以我现在非常感谢李小林，否则在虚竹呼唤不会像今天这样的一个样子。就是我遇到了一个严格的老师，非要我改，嗯，是不是？所以那个才能够，然后我就把后半段，因为如果按照那个修改的方式的话，我是改不出来的，嗯，我只能重写，所以后面的那个一半我是就是第三章和第四章我是重写的，嗯。完全是跟你原来没有关系，这主要还是因为你有实力，有实力在这个人的鞭策之下，嗯，然后呢就发挥出来。像我也经常呀，我说我实在干不动了，我想休息。于老师说不行，你体力好，你明天给我开十个小时。我也加油努力，我没有成绩啊。你我也被 PUA 过呀，没用。不是那个你跟那个老于的关系跟我和小林的关系是不一样，不一样。你跟老于的关系是工人和资本家的关系，我跟那个小林的关系是作者和编辑的关系。哎，你这么一说我就清楚了。对，怪不得想不通。对呀，那关系不一样。你知道吗？对，对，有道理。也不知道于老师能不能看到这一段，他会看到的，他会看到。我刚才在来的时候，看见于华老师，第一时间我说：“哎呀，很可惜啊，今天于老师不在。对”结果呢，于华老师把我心里话说出来。对呀，就是因为他不在的，我们才高兴，你知道吗？得亏不在。对呀，在了又捣乱，又问八卦。对呀，对呀，哪有那么多八卦能在镜头前讲啊？对呀，嗯，对，聊到这本书写作的契机，第一次尝试了长篇，然后在别人的激励。下于华老师写出了自己到现在为止特别满意的作品。嗯，这本书呢，我在回来的飞机上看了很多。嗯，因为之前也看过，但之前可能它不是这种工作的心态，就是大概翻一翻。我这次在看的时候啊，我发现，就是它跟您之前所写的那些短篇啊，或者中篇的这个语言风格，嗯，非常的不像。对，您是当时有意做这种调整的？不是，因为我觉得，写小说跟写创作谈是两回事。写创作谈经常是哦，我要是怎么的，其实那都是作家们他妈在那瞎扯。那么创作谈完全是瞎扯，创作谈完全是那个，但是一个作家写出一个他以前没有写过的东西，是他在自己写作过程中自己出来的，他不是那个事先计划好的，好作品设计不出来。对啊，不是事先那个计划好的，就跟这在人生中都是一样的。对，计划好的事情都砸了。对，计划之外的事情都突然都成了。啊，确实如此。对啊，嗯，那天晚上要不是因为那个，你按照你自己的说法，要不是那个导演和那个摄像因为疲劳昏昏欲睡的话，你在那瞎发挥的话。现在你还被俞敏洪压着呢，我跟你说嘛。所以经常我也在镜头前这个非常直白的讨论，我说，但凡老板少努力，我们早成功了。对呀，好多观众以为我开玩笑呢。对，是我能理解。我觉得就是规定太多，反而把人给限制住了，你知道吧？所以我觉得，真正的那就是一个作家的写作的他的风格的变化，他的那个写作的变化，他是
写这个小说的写的过程中变出来的，嗯，不是说我事先策划好了以后才能够变出来的，对，都是这样，嗯，对，嗯，咱俩今天聊完，我大概率是回不去了，您给我提供个工作，你到那个新经典来工作吗？啊。嗯，对啊，新经典确实啊，在招人呢。可以，对，咱今天晚上都畅所欲言。好，你看，已经开始违规通知了，导演，我们被扣分了啊！什么违规？咱俩也不知道刚聊到哪块儿、哦，现在就已经被扣分了。现在，嗯、违规提醒是什么意思呢？啊，没关系。余华老师还是非常谨慎的。哦、不是、啊，那次我上次跟老于聊天的时候，下面有一个人老提醒我们，哪个不能提？是提的是某一种产品，嗯，说是因为你们东方甄选是没有资格卖这个产品的，所以不能提，嗯，那所以我估计我们刚才也提到了某一个你们不能卖的产品，这个不重要，不重要，没事，咱回来再聊这个。啊，那么我们要看看有没有违规提醒是吗？啊，对，生活在时间里，啊啊，嗯。刚才呢，您提到了这个书自己在创作的过程，其实没有刻意为之，但确实在读者看来，嗯、或者在我个人看来，他的语言风格呢，相对来说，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现象，他句子更长，对，他用词更讲究，对，他更就是更文绉绉，嗯嗯嗯，然后这样读下来的效果呢，就是我感觉读完了之后，像那几个短篇或者中篇，他读完了之后，就像我刚描述的铁拳砸背那种眩晕感、嗯嗯嗯、疼痛，但是说不出话。这个完了之后，其实人是会回忆很久的。嗯嗯嗯，就是比如里头聊到大量问题，有亲情，嗯，然后有爱情，嗯嗯，然后呢，友谊等等很诸多的方面。您在这本书里头覆盖了很多的点啊，这个其实反而跟我们现在年轻成长人有共鸣。对，比如说这个书里头描述人的一个特点就是孤独。对，对，是很孤独。是的。然后呢，在互联网影响下，这一代成长的孩子们，如果是城市的孩子们，父母。他工作忙，如果是农村的孩子，像我小时候，我父母，我父亲是农民工，他要去大城市打工的，所以我成长过程中其实也缺乏陪伴，这种孤独就让我非常有共鸣。对，我不知道您在这本书当时想写的时候，您是也有过这种相似的经历吗？因为是我30岁的时候写的，两个30岁的对话开始了，嗯、那个30岁的时候写的时候，我是。就是为了这次活动我才重新读，对，我32年没有读过它了，写完就不看了，读完以后我确实觉得这就是这本书最最打动我的，就是我把人的孤独写得这么好，确实我自己都认为写得差点都忍不住要说脏字儿我 get 到你的点，写得太他妈好了这我当时怎么会把孤独写得那么好啊？嗯，啊，那个就是那种，因为事实上我们可以，如果我们要讨论孤独的话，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是孤独的。对，就是孤独有很多很多种类，一种种类是，就是你是被排斥出去的，被排挤出去的，嗯，你是被推出去的，嗯，然后呢，你又想。融入进去，结果在融入不进去的那个过程中，那种孤独感，那种失落和自我厌弃，对，这里边写的就是这一种、嗯、就是一直想进入，但是后来发现进入以后我还不如出来，嗯，我还不如自己孤独，就是这是一种孤独，但还有这是一种孤独，就是属于应该说是大多数人的孤独，对，就大多数人的都有面临这样的孤独，不被理解、共情和接受，不被理解、不被接收。但是他非常想被理解、被接收，他非常想进入到一个群体里边去。结果这个群体里边，他即使进去了，那个群体对他还是视而不见，这是绝大多数人的孤独。嗯，另外还有一些那个少数人的孤独，就是他可能是，就像我们那个俞敏洪所面临的问题一样的，太烦了。妈，那花不完怎么办？那么多的事情，然后员工妈妈一个一个又不那么的听话，是吗？啊、嗯，那然后那样，他想我不行了，我得找一个地方，我得孤独个几天，让我那个也就有点像那个陶渊明一样，是吧？啊、嗯，然后那个那既然本来老于要来的话，一想又要跟我们两个人在一起了，他心想什么受不了你们两个了，所以我就找一个理由离开了，是吗？嗯、其实
境界不够高，你知道吗？明智的决定。对啊，不，境界不够。像那个陶渊明说的那个心远地自偏呐。哎，你哪怕在我们楼下，你只要心里边没有我们两个人，你可以去孤独吗？问君何能尔？心远地自偏呐。对呀，对他，所以老于是躲开，你知道吗？啊，对啊，那但是他确实也需要孤独一下。故意的。对呀，他们，但是我的理解就是，像到了我们那个老于这样的一个状态的时候，他确实每个月都需要有一个属于完全自己，希望回到家关起门来以后，老婆也不要来敲门，朋友也不要给他打电话，他需要有那么一个时刻，就是孤独一下，然后安静一下，嗯，然后想一想那是属于少数人的孤独，那种孤独是享受孤独，哎，那是享受孤独了，是少数人的孤独，嗯，那是属于那种比较奢侈的孤独。嗯，但我们这本书里边写的是一种，就是大多数人的孤独，是一种，对，我看到过你们有个这样的东西，对，就是因为是个老师，我的习惯就是就想写就想记，要不然我一会儿没啥说了，我看你写什么。嗯对，您刚提到的说那种少数的为人所享受的孤独，对，其实我看这本书为什么特别有共鸣呢？嗯，我从小长大朋友就很少，嗯嗯，我是很难在同龄人里头融入的，嗯，小时候呢，很多时候大家觉得我这个人心思太重，嗯嗯嗯，就是感觉不洒脱，不舒展，不自然，嗯，嗯，然后后来在成长过程中呢，有时候我想的问题确实绝大多数跟同龄人，嗯。讨论没有共同话题，我有一种脱离了同龄人之后的那种孤独感，嗯，我也曾经尝试过融入，嗯，但是我发现，啊，很多人聊的话题我是真的不感兴趣，嗯，是真不感兴趣，对，所以从这个基本上从这个大学毕业到工作现在，我以前的同学很少有联系，我也不知道是我孤僻还是说就是孤独，嗯，包括在工作那么多年，嗯，我以前当老师跟我到现在经常保持联系就两个人，嗯嗯，所以我经常说我身边的朋友呢真的不会超过五个，嗯嗯，我看这本书的时候我在飞机上看了看就屡次想要流泪，因为我特别能理解小时候，嗯，对，那个作者小时候，或者他后来看到那个小孩，对对对，那一刻他心思又细腻又敏感，尝试想让那个人理解他，但是他又羞于表达，嗯，他希望好恨不得我站这发射个脑电波，你都能理解我那种状态。对对对对，其实这种状态现在在青年人里特别多。对啊，您当时能捕捉那么细腻的心思啊，我感觉很钦佩。对，那个时候我就是因为毕竟是那个已经是30岁的时候开始写，33年过去了，具体的细节我已经记不住了。嗯，就是我写作的时候的状态，我已经那个完全记不住了。对，然后，重读的时候都不知道我是如何写下了这样的一本书的。嗯。我记得当时就是，整个人就是我后来不是决定重新修改了嘛？嗯，决定重新修改是，其实是我后来就干脆我回到了北京，回到了北京以后，我就考虑了来考虑去以后，我觉得重新改，然后我又回到上海，到了上海以后，我告诉李小林，我说那个小林老师，我说我决定后面一半。我就那个重新修改，然后删掉重写。当时是李小林是准备开会，嗯，召集了那个肖月明啊、陈永新啊，就是说获得整个编辑部的人，他们都读了，认真读完了以后，他们都提出了各种各样的想法。嗯，结果等我从那个北京到了上海以后，我向他们宣布，我说我后面一半删掉重写以后，嗯，李小林就是无奈的看着我，说为什么不早说呀？就是意思啊，嗯，那我们就不开讨论会了。
就没有必要开讨论会。你既然你删掉重写，那我们就不用开那个讨论会了，是吗？我说我后来觉得后面一半确实写的不好，所以我决定重写。结果他们的意思就是你为什么不早一点说？那我们花了那么多精力，我们开了好几次会讨论，给你出点子，怎么修改，是吗？然后呢，我还记得当时那个陈永兴陪我出来去那个附近的小餐馆吃饭。我是把收获周边的小餐馆是陈永兴当年是陪我全部吃遍了，就陈永兴看着我还在安慰我，后半部分呢确实显得不是那么的理想，但是前半部分是大手笔，陈永兴安慰我，你知道吗？鼓励我，其实是鼓励我，然后我就回到嘉兴以后，我真的是，那大概有我是几月份？我是7月份回到嘉兴，后面的那个7-8万字，我大概也就不到2个月全部写出来。那时候很热，而且我当时又没有空调，就靠一个电扇。我记得中间的时候，肖月明还给我写一个信，专门来慰问我，说是那个余华，你那个现在在那个修改长篇小说是不是很辛苦？然后现在天气又很热，肖月明是我最早的那个收获的编辑，后来是因为我老去上海，肖月敏是女同志，又有孩子，又有什么家里事情很多，所以呢，那么陈永兴那个时候是个光棍，你知道吗？什么闲着没事干，你知道吗？所以呢，每次都是陈永兴陪我，所以后来变成了陈永兴成了我的那个责任编辑了，你知道吗？然后那个但是跟陈永兴在一起也挺好玩的，单身也是优势，对，然后那个我们就是这样，然后肖月敏当时还是肖月敏是在编的嘛，这就是在新红啊，肖月敏还写信来那个慰问我。所以我印象很深的真的是就是天天写，就是除了写作，除了吃饭就是写作，就是睡觉，没有任何别的事情，就是花了大概不到2个月全部弄完。而且当时不像电脑那么容易，当时写完以后你又要从头到尾17-8万字又得从头到尾抄一遍，就是重新抄完以后，然后那个时候不是离那个所以当时的状态确实也处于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状态，我都已经忘了，肯定是因为我写的很慢的。假如我要是在不到2个月的时间内能够写那个7-8万字的话，那肯定是我状态非常好了。所以我就然后跳上火车就把稿子给他们送过去。对，里头写了孤独，我们刚聊了很多这种孤独。您自己平常有感到特别孤独的时刻吗？因为我知道您身边其实是有很多的这些好朋友，尤其是我们在大量的采访中看到您，对，咱俩刚聊到的铁生对老师，包括您跟莫言老师之间关系非常好，对，您自己会有感觉灵魂不被理解啊，或者是思想不被别人共鸣的时刻吗？那就多了，但现在已经习惯了。你比如说像那个兄弟刚出版的时候，一片批评的声音，然后那个第七天出版的时候又是一片批评的声音，然后文成出版的时候批评声音少了很多，但是对别的作家的话他们可能已经受不了了，但对我这种已经是已经是一种叫什么时候死猪不怕开水烫的那种经验丰富，对，就是他们怎么批评对我都已经没有用了，从容应对，因为我知道他们的批评是在有些批评是有道理的，但是大部分批评就是纯粹就是情绪宣泄，这就什么瞎扯，你知道吗？就是瞎扯，就是我知道他们是这种瞎扯，所以我就，但是还是有一些批评对我是很重要的，就是很多，因为我写作到了今天以后，说句实话，就是我经历过的赞扬和经历过的批评是都很多很多，但是真正靠谱的赞扬和靠谱的批评一样少，赞扬也大部分也不太说的不太靠谱，那么对，所以批评不靠谱，赞扬也不靠谱，所以都是这样，所以我经历太多了，所以慢慢的现在也习惯了，所以我现在在面对我的作品出去以后被批评，我觉得这个已经，而且时间会证明，不太在乎了，不是，时间会证明他们错了，我没错，你知道吗？后来你看那兄弟那么多年过去以后，当年批评的两个，我不要说，那也是我的两个好朋友，因为批评我的往往都是我的朋友，你知道吗？而且我们也不会因为批评我们就翻脸了什么，那个
他们后来都来向我说，他们当年的批评是错了，就是关于兄弟。嗯，那么第七天我相信也是一样的。第七天很有意思，就是那天我看到的，就是我看到一个网上一个人说完以后，我就去豆瓣去查了一下，第七天现在是三个版本，第一版是 7.0 分，第二版是 8.1， 第三版是 8.7， 就是你就知道读者们逐步的喜欢起来，然后呢，现在那个评论家们也越来越那个喜欢了，嗯，就是喜欢第七天的评论家也开始越来越多了。因为我当时我就跟一个人说，就是一个采访也说过一段话，我说那个这当然后来那段话没有播出来，我说写今天文学史的人，对，不是陈晓明，不是张清华，不是我们复旦的陈思和老师，不是他们，是现在上幼儿园的现在还没有出生的人。对，他们来写我们今天的文学史的，他们有经历。对，哎，我说，所以我说那个陈晓明他们说了不算，知道吧？对，经历者更有发言权啊。对啊，对，嗯。您这本书里除了刚才我们所聊到的这些孤独的话题啊，然后我再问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您的答案其实可能是屏幕前很多读这本书有共鸣的人的一些建议啊，就是青年人交友。嗯，交朋友，因为我们消解孤独，除了自己找到一种自洽的生活方式，还有一个办法，其实就是交朋友。对啊，良师益友啊，非常重要。对，您自己交朋友的一些建议或者是原则是什么？我觉得朋友的话，就是在一起，首先一点就是愉快，特别愉快，就是在一起那个像我的朋友里边。嗯，好像没有沉闷的，就是沉闷的朋友我好像跟他相处起来有点累，你知道吗？所以呢，自己都很沉闷，别人在沉闷，我不沉闷，我不沉闷，我写小说沉闷，我生活不沉闷啊。嗯，对，我生活中很会寻找乐趣的，你知道吗？你这么外向，你应该带上一两个沉闷的，这样让世界的这个平均一些。我的学生里边有沉闷的，所以我现在在改造他们，改造他们。对，所以我的朋友里边，你想哈，莫言是一个多么幽默的人，嗯，是吗？苏童又是一个很幽默的人，还很帅啊。苏童现在没有过去那么帅了，已经。岁月，你没见过那个我们那个陈永兴年轻的时候啊？我当时曾经在一个访谈里边，我说到陈永兴，我说陈永兴是因为《收获》杂志社是在巨鹿路675号，中国所有的文学杂志我都要去查。嗯，只有《收获》这个文学杂志我是不用查的，我永远记住他的那个门牌号码。嗯，然后我就直接写就记，到现在我才记得。所以我说那个陈永兴是那个当年年轻的时候，因为我认识他都很年轻，是因为帅就记住了。他那个时候不是帅，他是俊美。我说他是那个巨鹿路675号的潘安，你知道吗？你再去看看现在的陈永兴，嗯，我后来文章里面我说了，把岁月对潘安也是一把杀猪刀，你知道吗？嗯，对。所以那个苏童当年，苏童现在还是蛮帅的，但是，那个不像陈永兴垮的那么快，你知道吗？陈永兴是真的是一种崩溃的一种，给人一种崩溃的感觉了。苏童心碎了都。苏童是你感觉到好像。他在努力让自己不要崩溃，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对，所以我觉得包括陈永兴也是好朋友，我们在一起特别愉快，跟莫言在一起愉快，甚至包括铁生，嗯，史铁生在生活中是一个极其愉快的人，一大心脏啊，对对，他太愉快了。我记得有一年我们过年大年初一去他家。去他家那个，我们好几个朋友一块去的嘛。嗯。玩牌，铁生他的笑声本来就很爽朗，特别爽朗的那种笑声。啊。那天他是那种，我第一次听到他狂笑。嗯。怎么狂笑？你知道吗？玩牌，那个我跟谁我忘了。然后呢，另外两个人，然后铁生呢就坐在轮椅里边，就在那个边上看我们，我在他们家里边嘛。嗯。然后那个陈希米给我们倒茶嘛。嗯。然后那个完了以后，那个玩着玩着好像
他们我们打40分嘛，越来越输了，我们已经胜利在望了。结果铁生说我来试一下，结果铁生手牌一把比一把好，嗯，最后他们居然赢了，嗯，福将啊，他们反过来，那时候铁生我至今还印象很深，他说力挽狂澜，力挽狂澜，他认为他自己是力挽狂澜，然后发出一种哇，一种爆发出一种大笑。那是我听到他最笑。铁生是一个特别那个好玩的人，幽默，他生活中很幽默。嗯，他能跟着你一起那个，跟你那个就是一个莫言，一个铁生，一个苏童这样的人，你跟他们在一起的交往就有一个最大的愉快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能够把那些有趣的话题可以不断的往下进行，而不让它掉到地上去。对，哎，接梗。哎，对对对对，有这个，所以铁生很幽默，生活中很幽默啊，嗯，非常非常幽默。大家知道现在还津津乐道，就是您之前表示带着铁生老师去踢足球啊，对，让他当守门员，当守门员，那个啊，以死要挟，让对方不敢进球。当时那个我们是在篮球场上踢足球，嗯，篮球场你知道这个篮球架不是那个框吗？对，铁生那个轮椅在里边一坐就满了嘛，你球只能要从头上踢嘛。对，那个辽宁文学院的那些学员们的脚法又不是国脚的脚法，对，不准。我们国脚的脚法也不准。这个也不太准，对，所以呢，那个就让他们那个忠言逆耳啊，所以就告诉他们，你们不能这个没有啊，没有违规，足球不没有违规啊，嗯、那个然后说实话，对，实话，然后那个时候就是他们不敢踢，嗯，不敢踢啊，但我们的脚法太臭了，我们的脚法，那个马渊因为个子高是吗？我们踢不进。但是那个门啊也太不好踢，太小，你知道吗？嗯、他们也有个守门员，他们正儿八经有一个守门员。嗯，然后我们心想要让马原用头球攻。嗯，马原是我们里面个子最高的嘛。那个马原那个头球不知道偏哪去了，没偏到铁生哪去就不错了，你知道吗？嗯、所以最后0-0，对，0-0没赢。就你们有这么大的先发优势也没赢啊？对，而且我们那个门等于是一个铁门，你知道吗？对啊，他们都对方踢不进呢，我们也踢不进他们的门、嗯。我们是脚法问题，他们是不敢踢，他们是胆量问题，哎、你们是技术问题。对，他们是那个，他们是因为铁生在那一坐，嗯，然后等于是铁生虽然是做了一场比赛的守门员，其实是做了一场比赛的观众，嗯，同时承担了两个角色，嗯，对。这本书里头还聊到了很多，比如说关于这个自己在成长中的那种愁思啊，就一个青年人，尤其在青春期的时候，他的内心可能是非常细腻和敏感的。对，我们都经历过那个时刻。对对，我们都经历过，有时候不好意思给家长说，他们说了也不一定理解你，然后呢也不一定给同学说，对对对，说了他们可能会鄙视你、嘲笑你，对对对，不能给老师说，老师听到了会责备你、会教育你，对，我相信镜子前现在肯定也会有很多年轻人，因为我们直播间很多年轻人，包括很多年轻人是你的读者。如果有这种情况，他们应该去相对怎么排解自己内心的那种愁绪？我觉得各种方式都有。或者您自己当年是怎么做的？我们当年的话是，那个在海研的时候，就我还在海研的时候，我就那个就找几个人打牌嘛，这个牌下还不容易嘛，对吗？这块大家谨慎着听啊，谨慎着听。对，然后还有一点比较好的时候，就是我在写《在叙述呼喊》的时候，已经能够看一些体育比赛了啊，就是那个发展兴趣爱好，哎，有点这一定要发展自己的一个兴趣爱好。另外，在读小说，就是阅读小说，阅读小说一个最大的一个好处就是，你进入到小说人物中的命运的时候，你会忘掉自己的，甚至你会把自己的命运，贴到那个小说人物的命运上，就有共鸣，然后把这个小说的那个美好的美好的那个结局又贴回到自己身上来，对，就是诶，我将来可能也会这样，就是属于这个，我觉得有各种各样的那种方式。那这样可千万不能看余华老师说，你那主人公都特别惨，投射到自己身上，那咋活呀？是可以，但是也是怎么说呢？那个。
有时候你看那个你看那个快乐的书啊，那霸道总裁爱上我系列，不是，你听我说，于辉，有时候当你心情比较低落的时候，你看完一本快乐的书啊，你会更低落，心想他们活得那么好，我怎么活得那么差啊？然后你要是看一本比惨更惨的书，你反而心情变好了。他比我惨，就是一样，就是我印象很深的时候就是什么呢？我在大概40多岁的时候。原来我写长篇小说，我写在叙述幻的时候啊，根本不做笔记，哎呦，就哗哗哗的写。当写《许三观卖血记》也就差了，3年的时候，我突然发现，想的很好的有一句话，那记忆力就减退了，怎么就忘了？然后呢，怎么都找不回来了。然后呢，后来我就开始记，当时就是拿了一个旧信封。就是有一个习惯性的一个旧信封，我就拿在上面记，就是下面有什么地方要出现什么话，赶紧给它记下来，要不到时候忘了。我当时我有点悲观，心想，我怎么记得出来那么厉害？后来有一次跟书童说，书童说，我10年前就已经这样了，我一下子觉得自己，哎呀，解脱了。太好了，你知道吗？我觉得，假如书童跟我说是我，那我现在不用笔记，那我更悲观了。所以你这个时候你要找一个比你更糟糕的，我懂了，就是找那种就是又开朗、然后又比自己惨的人啊。对，然后那个对，然后呢那个。那个时候你不能去跟找一个比你好的人，你要去找一个比你更糟糕的人，这个时候你就得到安慰了，得到治愈了。明白。所以余华老师教朋友一个原则，就是找那种特别乐天派、特别大心脏，因为你想他过得那么惨还那么快乐，那不由得又怀念起铁生老师了。啊，对，哎呀，铁生真的是啊，对。每次看你们聊的时候，从你们的眼神啊、表情那种状态里头，能感觉到对一些美好时光的追忆。对，我们很遗憾，我们不能完全共情，但是我们大概能够想象。我们在那个过去的时候，确实是，因为我们那个时候的那个生活没有现在那么的那个，没有那么的那个丰富，然后也没有那么多的饭局，没有那么多的聚餐。聚餐的话，必须要有一个人能够有公款报销的，然后才会有聚餐。哎呀，那以后你多联系于老师呀、他不仅钱多，他酒还多，是吧？对，这个不违规吧？这个咱没喝呀，没喝，可以聊吗？不是实话。对。然后，再谈再叙述不完吧。就是我那个不是重新读完了吗？那里边有一段就是那个。友情的那，就是写那个，我来跟你说一个故事，但我不知道待会很可能又要违规了。没事，咱先说，说完以后违规他也来不及了，违规了他得想办法。对，然后当时那个就是里边写那个申光林和苏雨之间的那个友情，对，当时有一些过这个书小说发表了那个大概有那个10多年以后，有人认为他们两个人是有一种同性的倾向的。我看到那块的时候有，你也有这种感觉是吗？对，按照现在很多年轻小孩读的书，对，他就会这样写。我这次重读也发现有这种倾向，但我当时写的时候一点都没有。然后我再跟你说一个马上就要违规的话了。当时大概大胆的为、大概是10多20年前，居然有一个男的给你写信，来给我暗示。哎呦，他读完这个小说，以为他认为我也是个同性恋。哎呀，当时呢我也收到过这样的私信啊，我说你是怎么误解我的？啊，然后我很迷茫。他说他读了《在戏中呼唤》以后，就认为我是在性取向方面是有那个方向走的，那个的。他觉得你都不是暗示，你都明说了呀，然后我当时觉得很奇怪，我说没有啊，我说那是很健康的友情。后来我这次重读以后，我才开始发现是有这样的一种那个味道，但这个味道是什么？但是我仍然认为他们不是，为什么呢？友情
有时候和爱情是一样的。嗯，他有一种占有欲。对。而且还是一种排他性的一种占有欲。我的闺蜜不能跟别的闺蜜关系好。哎，对，所以就是我的最好的朋友，他一定是跟我是最好的。对，不应该跟，比如说是不应该跟那个俞敏洪关系再好了。哎呦，是吗？啊，那你放心。他要是跟俞敏洪再好的话，那我感觉到我们的友谊就开始打折扣了。我会努力的。对对，所以我后来开始发现，为什么人家有这样的一种那个，就是我在写那个孙光林和那个苏语的友情的时候，我把他们的占有欲，有对友情的占有欲写出来了，其实很真实。对，我觉得我后来开始发现，为什么会有人会有这种反应，是我把这个写出来了。对，那如果现在让您重改这个部分，您会改吗？我不会改，我就是我认为分寸把握得非常好。就是又觉得自己写得好了，是写得好，啊、是写得好，确实写得好。我重读以后，我就怎么写那么好、啊？对对，再说下去就开始说脏字儿了啊！我们这心里都补上那两个字儿啊。那不然你有本来是我是要说脏字的，因为你每次这么一说，我都说不出来了。就我提醒自己，不再说。我今天我坚决不说，不说。对，不上当。今天我坚决不说。对，那个，所以那个，所以。而且这部小说我读完以后，我才开始发现啊，我以前一直以为就是我在时间跨度上兄弟是最大的，嗯，因为兄弟写了40年，嗯，兄弟是我是当时准备用40年来写出西方社会400年的那种变化，我们40年就完成了。对，我后来发现这部小说时间跨度最大，对，他写了5代人，嗯，从年幼的朋友鲁鲁开始，一直到我祖父的父亲，曾祖父，嗯，我的曾祖父，修桥的，就等于修桥的，就等于是写了5代人，嗯，但他因为他是一个开放结构，嗯，开放结构的话，相对写作自由一点，所以这一部小说是差不多是从国内战争开始到抗日战争、嗯，一直到改革开放初期，因为孙光林上大学的话，考上大学已经是改革开放了，对，因为只有改革开放之后才开始恢复高考嘛，对，所以。这部小说是跨度最大的，明白。然后我在里边读的时候，开始发现，确实，我后来发现啊，读者真是了不起。嗯，读者太了不起了。我在，因为我这为了这个活动，我还是很认真的，很认真的要做一些那个，我去网上看了很多，我发现啊，在网上好多那个读者啊，把里边的那些。确实我写的挺好的句子都给摘出来了，嗯，然后我在读的时候我发现，哎，有一句句子写的很好，但他们好像我没在网上看到，就是什么呢，就是我里面写，就是我去南门之前，我们在那个奔跑的时候，有句话确实很好，可能那个时候阳光应该是在一个薄薄的云层后面，我说阳光像是温和的颜色涂抹在我们身上，对，而不是耀眼的光芒，就我觉得这句话，哎，这句话他们为什么就把它给漏掉了？今天来之前我不又去看一下吗？哎，也有，嗯，没有遗漏掉，对，几乎所有的好的话都被他们弄出来了。很多，所以读者的眼睛是雪亮的。很多读者看您的书啊，嗯、就是这种小金句摘的特别多。对对对，包括您很多访谈里提到说、嗯，死亡就是一个凉爽的夜晚。嗯，对啊，想要一直游到海水变蓝。嗯，对，就是这些句子，大家其实喜欢它、嗯，感觉是它描绘出了一种不一样的心情、嗯、一种愿望、一种心境啊。嗯，所以我就特别好奇，一个创作者，您在背后就是一般会怎么样会想到那些句子，还是说就是纯粹偶然？纯粹偶然出来的，纯粹偶然，就是他自然而然的出来的，就是那个我今天忘了一件事情了，那个我在出来做准备，因为东方甄选已经就是打我们两个人的今天晚上的那广告，下面不是有很多人说那些话吗？有一个人在问另外一个人，就是在《叙述案》里边的那句话、嗯，说是死亡不是失去生命，而是走出了时间。嗯，我知道里边有这句话，但是那个人问他这句话在哪里？嗯、我本来是想去查一查，嗯，想去那个查一查那个就是不是我只要进入我的那个 Word 文档以后、嗯，我只要输入进去以后，他马上会跳出来在哪里，然后我就要想再来今天来回答一下，是吗？哇！
忘了，主要是接了一个无聊的电话，你知道吗？啊、跟我说了半个小时，然后放下电话就把这个事情忘了。那是这样，咱有奖竞答吧。既然您提到这个，一会儿评论区如果有这个回答出来的朋友，对对对对对对，我们今天可以随机一会儿给他们出一个奖，对对对，可以吧？啊，对，一会儿可以余华老师签上几本书，然后我们可以最后作为那个啥给他，当然，这样大家回去就把这本书又认真的读了一遍，啊，又感受了一遍人生的无常了。对，您这本书里都提到的很多关于那个家庭啊，或者是一些生活经历，就是在我看来，或者在一些读者的描述里，光怪陆离。就是很多生命里头那个相遇和分离显得那么的突然，很多的爱和恨呢又显得那么的随意，然后很多人的离开和逝去呢也显得毫无章法，就是这可能是一些生活的模样，但它绝非大多数生活的模样。我想知道您在写的时候会把很多元素是刻意的集合在一起吗？因为有时候会比较集中，就是就像你好比你要是读书的时候，你在读到某一本书它描述的历史上发生了什么事情的时候，你感觉似乎好像感觉它每天都在发生一样，但其实它不是，它是一个历史长河里面才发生的这样的一些事情。所以那个我在写作的时候，刚开始的写作它并没有那么的清晰的，就是不会有那么的清晰的，只有你写完以后你才会能够知道。所以你在写的过程中是一步一步的走下去的。这就好比是写作，好比是你去了一个陌生的地方，然后这里边有这样东西，那边有那样东西，是在逐步的发现。你在发现，写作其实就是一个发现，是在探索新颖的过程。对，发现自己之前忽略的，或者之前所没有关注的，或者之前根本就没有想到的一些东西，在写的中它会一点一点的出来。就是写，就是作家的写就是人在生活中的经历一样，就你要是没有经历哪来生活？明白，生活都是由我们的经历构成的。那么写就是当你在写的过程中，你就是在经历了什么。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我还有一个好奇的问题啊，就是我听说以前这个陈忠实老先生，他比如他写《白鹿原》，写的那个田小娥被鹿三从背后囊死的时候，他就站在院子里嚎啕大哭，感觉这个心力被掏尽了。然后呢在写还有就是我们看到那个其他作品里头好像也都有作家描述过这种现象啊。之前我们采访易中天老师，他也描述过这样的现象。包括之前我看的书里头，就是田晓霞因为去报道水灾嘛，前线救死，然后邵平特别难过的那个时候，据说作家当时也特别的痛苦。您有没有自己在写的过程就有那么一刻写完一个人的命运之后，感觉心里被掏空了，就是很难受很压抑的时候？这一部小说是给我一个最最强烈的感受，因为是我写的第一部长篇小说。虽然那个中间那个要修改，然后呢把后面一半删掉以后再重新写，但是真正写完的时候，有一种不是掏空的感觉，失业的感觉。失业了，没工作了，好像要又得再就业了。你这也不算正经工作。但是当时确实是有一种失业的感觉，而不是被一种被掏空的感觉，就是这是第一步。后面的小说是，哎呀，尽快写完，赶紧把它扔出去。哎呀，我失业是太好的事情了，我希望我每年都能够再就业，你知道吗？就但其实我是七八年再失业一次，七八年再就业一次。对，但是这是后来的小时候就没有这样的感受，就是，但是我从来没有一种被掏空的感觉。我觉得，这可能是作者跟作者是一样的，就是写完一部长篇小说，他肯定是需要休息一下。我觉得他那个掏空的那种感觉啊，是一种精神和体力的一种身体的一种疲劳。对对对，他其实人的那个脑子是掏不空的，
就但是他肯定就是因为长期的写，尤其像陈忠实写《白鹿原》写的那么久，他又那么的投入，对，是吧？所以他肯定是那个精神和身体都到了一种极度疲劳了。所以他才有这种掏空的感觉，像我一边写一边玩，所以状态调节的好，所以写完以后觉得好像没有掏空，嗯，对吧？对，主要就是会养生，也不叫会养生，就是我没有他们那么的，他们是写他们的写作几乎是，莫言写作我是知道的，莫言是一口气写完，嗯。我是断断续续的写完，陈忠实我是知道的，他那个《白鹿原》他是那么多年的时间，对，全力以赴的投入进去。嗯，莫言陈忠实的那个《白鹿原》到莫言手上两个月就完了，你知道吗？就我说的厚度啊，对，我不说的不是作品的字作品的内容啊，我说的是厚度，对，就这种厚度的小说到莫言手上就两个月。就完了，突击性选手，所以莫言也不会被掏空。嗯，两个月就掏空了，那莫言身体也太弱了吧？是不是？这精神也不了解，精神也太脆弱了吧？是吧？啊、嗯，所以那么像我这种断断续续，然后那个中间这个写一写，后来又去写别的了，然后呢这样穿插来穿插去的话，所以。我渴望被掏空，但是没有被掏空。我特别好奇一个问题、一个八卦的问题。嗯，您说写一写这个，又去写一写那个，会不会有时候写混了？然后呢，写一写原本是这样想写的，后来不行，受那本书的影响，我决定这样写了。我觉得就主要还是受，我觉得主要是受自己影响，受自己影响。我这次重读那个《在戏中呼喊》以后，我就后来开始发现。有几个细节我完全忘了，以后我在后面的小说里面又出来了。对，但是是什么我不告诉你们。嗯，对，得靠我们自己猜了。对，你们自己猜。对，就是很多人评价说余华老师是把读者折磨得最惨，然后大家还死心塌地的一个作家了。啊，不跟你说，自己找。对，今天除了这本书呢，当然还有其他的很多经典的书籍，然后呢，《活着》《徐三观卖血记》啊，《兄弟》《第一天文成》等等，在这个小说里都有。我看看弹幕，还说余华老师渴望被掏空，这估计一会儿完了，就这样的话题就开始传播了，渴望被掏空啊，并且表达这个莫言老师不容易被掏空啊，这我们都不方便细想啊。对。然后呢，除了这本书之外，我们也可以聊一聊其他的书。如果大家有感受，有特别。感受深刻的或者自己特别感兴趣的，也可以在评论区分享一下啊。余华老师刚表达了他在来之前是看过这个《东方甄选》评论区，大家对对对，我认真看了一下，说明他是非常关注大家的这个反馈的啊。对，因为对我很注意那个读者的那个评论评价，有些读者说的真好，嗯，有些读者说的甚至比你都好，对，说的真好，嗯，对。对，好像对我们两个人的评价都是比较正面的。我看那个弹幕，我们把负面的都屏蔽。对，就是不好听的声音全部抹掉，是吧？批评的全部禁言。哦、啊，这就是这个于老师教我们的工作风格。哦，原来那个东方甄选也有网信办。啊，这必须的，做好评论区管理，这样自己每天都看了。然后呢，这个那就是我们这个弹幕就是新闻联播啊，耳濡目染的全是鸟语花香。对，除了这本书呢，我们也可以有朋友说聊一聊其他的书哈，聊一聊，比如说我前两天在这个出去的飞机上，我看了这个《徐三观卖血记》啊，这本书您写的比较早了，95年发表的，哎呀，在《社会》杂志上发表的，95年那时候我应该勉强能学会走路。对，对对对对，但是我看着这本书，我不知道为什么有一种特别熟悉的感觉，就是许三观他卖血，其实一次又一次，可能是出于生活中，他要结婚，要给孩子解决困难，对对对，要排解生命中的困难，然后他一次又一次的这个去，就是用他一开始妻子一开始的观点，就出卖自己的肉体了，相当于是，他觉得是一个很不耻的事情，但是最后全家人又依赖这个事情，然后他也因为自己靠自己的最后一点身体，能给大家带来幸福而感到荣光，
感觉到这个充实。然后书中唯一一次他嚎啕大哭，就是有一天发现他的血脉不准确的时候。对，因为对他来说，他每家庭每次遇到困难的时候，他就需要依靠那个脉血去那个去那个解决，因为他已经有一种路径依赖了，就他觉得他那个人生他不怕遇到困难，一遇到困难我就可以去脉血，但是突然有一次我的血脉不抽去了，他突然发现那以后要再遇到困难怎么办，就对他来说有这种绝望。像在这种那许三观这种像这种想法，像在叙中换的孙广才是肯定没有的，因为孙广才是我孙广才这个人物也是一个我认为写得非常好的一个人物，就是个是一个就一个无赖，一个典型的无赖混账。对，他跟李光头不一样。李光头还有情有义。对，李光头是混世，至少李光头是兄弟里边的李光头是混世魔王。他是属于完全是个无赖。那么那个许三观他是一个嘴上说话有点难听，但是内心里极其的善良。所以这样的一个人，所以他最后就觉得，因为整个家庭他就认为靠他身上的血在那个支撑着的，一旦遇到困难了不怕。我看了就突然有个感受，这个许三观的血就是穷人的力气，就有一天比如没力气了，对，然后不能像老黄牛一样默默的去工作了，对，不能给这个家庭带来新的支撑的时候，他的人生就会崩塌。对，所以其实本质上这是一群被责任所驱动，然后呢被家庭的那种意义和价值然后所充实的一群人。对，他们一旦发现自己没用的时候就崩溃了。然后到这里小说就戛然而止了。我不知道您当时在安排这个人物命运的时候是有什么事情让您对此这个特别有触动吗？就是我就是想写，其实说白了我就是想写那么一段生活。就是写一个人，一个卖血的一个人的一种生活，然后把它给写下来。我当时还因为那个时候我还觉得，因为我从小我是在医院的环境里边长大的。我们家对面有手术室，在斜对面是医院的供血室。就是因为手术室离供血室很近。对，然后农民老是来卖血。那个时候也搞一点小腐败。就是农民要给那个卖血的那个血头要送点那个哪怕送颗青菜，都可以。对，奢侈一点送几个鸡蛋。那肯定你的血就，因为要谁的血和不要谁的血，他是自己可以考虑的。所以我当时觉得我就这个记忆特别深刻，因为童年的记忆，所以我就把它给写下来。写完以后后来发现不是韩国把它拍成电影了吗？对。韩国也卖血。他们都卖血，然后还有人是许三观卖血是为了家庭，为了家庭度过难关卖血。张艺谋也卖过血。张艺谋卖血是卖了血以后那个钱去买一个相机。他摄影嘛。后来我到了德国以后，我遇到一个就德国世界文化宫的世界文学馆的那个馆长，一位女士，她特别喜欢这本书，她跟我说是她年轻，她上大学的时候也卖过血，她卖血是为什么？为了去旅游。就所以人身上的血是真的是钱啊。你没钱了可以卖血啊。还没到那个份儿上。于老师收到了没？对，那个老于对员工好一点啊，要不你的员工就把你东方甄选变成一个供血站了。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我发现就是比如说您在写这个活着的时候，每一次一个人的死亡好像就是故事一个推进器一样，到最后身边人真的死无可死的时候，故事就戛然而止了，留下来那孤立那一个人。这个里头呢就是通过卖血来设计整个故事的推进。卖次血，然后人生的难关就要过一茬，等到最后没血可卖或者血卖不出去的时候，故事就戛然而止了。您当时写完这个书的时候想给作者传递什么？想给读者传递什么？像那个许三观卖血记的话，我只是想告诉读者这样的一种生活，只是想让他看到这种，这种生活会持久的，不要以为它是过去的，后来也会发生，
就是虽然他的时代背景限制了他在那个时候发生的，就是好的故事，好的故事在不同的时代依然他只是改头换面而已，但是人们依然能够在一个过去的故事里边找到他今天生活的感受和今天生活的境遇。我觉得许庄公卖血记可能就是这样的一本书，他因为这本书到目前为止还是很比较受欢迎的，就是我可以这么说，您的作品都很受欢迎。这倒也是事实。然后那个他之所以受欢迎的一个原因是他并没有因为他是有那么长的时间，他又写过去的生活过去了，所以就是什么呢，就是时代变了，我们的街道变了，我们的房子变了，我们的生活，我们的那当时也没有超市，现在有超市了，现在还有那么多的奢侈品商店，过去都没有，但是我们大部分人的生活的境遇，生活中所遇到的困难可能没有变，只不过是困难境遇稍有不同而已，但是反馈到人物那的时候是的感受，许三观当年所遇到的生活中的困境的那种感受和今天的好多人遇到的困境，他们的困境可能不一样，但他们的感受是一模一样的。对，所以文学之所以还能够不断持续下去，它就是能够有这样的一种魅力在里边，所以不要说是读中国小说，就读一些那个外国作家的小说，我们依然会那个感觉到写的好像是我们中国人的故事，对，是吧？我们读一些100多年前的小说，读鲁迅的小说，读鲁迅那些，尤其鲁迅的杂文，经常感觉他写的好像就是今天的事情，对。就是感受很明显，是，所以关于人性的批判很真实。鲁迅有自己有一句话说的挺好的，他说是攻击时弊的文字，须以时弊一起灭亡。他说话说的很狠，攻击和灭亡。就是那种社会上的各种弊端，一定要攻击你攻击他，一定要跟他一起灭亡。鲁迅的文字为什么没有灭亡？是因为他攻击的那些时弊，今天还没有灭亡，对，是吗？所以，好的文学作品它就是这样，就是他写的东西，在不同的时代，哪怕你改头换面那些也好，但是依然存在，依然让人感同身受。所以，其实文学它有提醒作用，但它没有教化作用，它没有教化作用，它不要去教育别人。文学要是想要去教育别人的话，那就不是一个好的文学作品，因为我觉得真正的文学作品就是什么呢？就是要让好的文学作品就让人产生共鸣，就是产生我也是这样想过，我也有过这样的经历，其实他可能未必有，对，但他误认为他自己有这样的经历了，什么呢？他会发现，就是文学还有一个什么功能，就是他会发现，我在这个世界上跟我有一样想法的人，哪怕我在现实生活中没有找到，我在文学作品中找到了，对，平行时空的自己，对，他有这样的一种在一起，就是一种在一起。对，就是我们在一起，我不能跟现实中的人在一起，我可以跟很多虚构中的人在一起。透过书籍找到了字里行间中的自己。而且我觉得相比这个活着啊，其实许三观卖血记对于很多现在的人来说共鸣更大，因为活着里头他写了太多的死亡，但不是每一个人在一生中会经历那么多的死亡，对对对对，大家会感觉到痛苦，然后那个痛苦持续的机遇无法压抑无法排解，直到故事的最后好像福贵自己释怀了，然后读者也跟着释怀，对对对，但仍然心怀戚戚，然后对，就我感觉机遇成疾啊，如果最后福贵没有和解的话，对，没有与自己和解的话，但这本书很多人会有共鸣，因为我们都有面临无法克服的困难，过不去的坎儿，对，
以前是卖血，现在可能是高利贷。对，可能是贷款。对对对，我读这块特别有用，就是我去年在我们成名前经历过一段时间每个月还不上贷款的日子。啊，对对对，是的。然后去借利息更高的贷款。对对对，啊，然后呢，包括比如说现在青年人的这个，工作加班，对，工作压力越来越大，对，就是我们生活中经历那些难，其实从来没有消解，它在转换模样，对，然后针对这些的解决的办法，好像也不是特别的明朗。对，就是这些东西会持续，所以就像您刚所讲的。只要你要通过文字所杀死的东西不消失，你的文字就不消失一样。对，嗯，特别有感触。所以这本书我觉得应该是他更加，就是《许三观卖血记》，他这本书的给我感觉是他是更为平凡的生活。就是虽然他当然是他是一个相对来说生物，因为。你小说是不能像生活这样去写的，对，但因为太长太散太，但是你相对还要集中一下，但是你把它提炼出来以后，所以《雪山怪小记》我当时的原子愿望就是把一种生活写出来，而且希望这种生活能够让一代又一代的读者感同身受，就他们觉得我也遇到，但现在遇到的困难，《雪山怪卖血记》遇到的困难是他。是不同的困难。嗯，他那个他要结婚了没钱，怎么他然后他需要去怎么解决？然后他的那个孩子，两个孩子到农村去插队了。是。然后那个当时还不是村长，叫那个队长。队长。然后来了、嗯，他要请他们请那个送烟，要请吃饭，他没有钱怎么办？他需要卖血。现在血之后。哎，对对，他不是献血，卖血。对。然后那个现在的你说刚才说到的那些遇到的那些困境，比如说是那个房贷，啊不，那个贷款，嗯，尤其是。那个有了那个戒备以后，嗯嗯，好多人稀里糊涂的就不知道花多少钱花出去了，然后到时候就要还了。嗯，因为我遇到过好几个人跟我诉苦，说有了个戒备以后，我们不是批评那个阿里啊，嗯，对，但是那个确实是会让人觉得那个那种就是面临一种生活中的困境，就是你突然面对要有那么多的钱要去还了，那怎么办？你得想办法。有的时候如果人是不得已为之，这种其实还能理解，嗯，但很多比如为了虚荣心啊，为了过度消费的那种就显得很愚蠢。其实对，那是因为先是有了信用卡，最后是又有了那个各种各样的可以那个借贷，嗯，之后我觉得就是让很多人，就是尤其是那些没有刚刚走上社会的，因为老一代的中国人他有一个很好的一个传统是，他要那个不要存钱，嗯嗯，他怕欠钱，对，他怕欠了钱又还不了。但是你刚刚年轻的走上社会以后，他会那个他会他不知道那个消费，有时候你真不知道，因为。这是什么呢？就是信用卡和像类似那种借呗啊，类似这样的那种支付工具，微信里边也可以用的那种支付工具，跟现钞是不一样的。对，现钞是你摸出来以后，我看很真实，我还有多少张？嗯，而且那个张的大小，嗯。就是你清清楚楚我自己还有多少钱，对，眼见为实，对，所以那个时候你就知道我应该哦，我下去我应该怎么那个我的开销应该是控制呢，还可以再继续浪费一点，嗯，或者是自己再挥霍一下，嗯，小小的挥霍一下，嗯，那个信用卡和借呗你是没有感觉的，对，你在支付的时候你就是没有那种触摸感以后的那种支付。所带来的那种感受困境，嗯，和那只又要是面临一个新的问题了。对，这个就跟很多作家描述说用纸写的、用纸笔写的，就不然书和电脑敲的不一样一样。对，这倒还好，嗯，关键是你在读电子书的时候，啊啊，对，你说我要是读那个实体书吧，我起码知道我现在读了一半了，然后我读了三分之二，有进度感。哎，我说那个纸质书。
你可能认为我快读完了吧，可能才读只读了十分之一。嗯，尤其像《红楼梦》，对，对，尤其像《卡拉马佐夫兄弟》这样的书，是《卡拉马佐夫兄弟》，你要是读电子书。哇，怎么还没完啊？怎么还没完啊？而且那种长篇巨著啊，如果不做笔记，人很崩溃，看不下去。对对 对, 对，但是你要是纸质书的话，起码我知道我读了多少了。嗯，就是有这种触摸的感觉。嗯，这种触摸的感觉是非常非常的，我们生活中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种内容。对，所以我们需要去触摸它。嗯，我们，但是这个科技发展太快了。嗯嗯嗯。所以现在他们不让我们触摸了。刚才提到的徐三观卖血，其实它本质上不是一个卖血，它是一种人面临困境时候囚徒一般自救的过程。只要生活的困难不会消失，那种尝试通过卖血来克服困难的这种困境就不会消失。所以这本书我相信很多人还是能读出来共鸣。你帮我找一下我电话，我那天在飞机上看的时候还记录了很多的文字，因为有时候看着特别有感受。这本书喜欢的朋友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看哈。嗯，我还特别想跟你聊一个其实对于您的采访可能老生常谈的话题的，就是书中会写到大量的死亡，对，各种各样的死，有的英雄一般的死，有的狗熊一般的死，有的惊天动地的死，有的简直死的偷偷摸摸。嗯嗯嗯，为什么会安排那么多的死亡在故事里？我也不知道，其实我也真不知道。嗯，就是写着写着，不知道咋写。他是自己不行了。嗯，然后做人工呼吸也没救回来。自己不，这不是你安排的吗？不是啊，这个不是，不是，这个真不是。你听我说啊，我们在过去那个时代，就在那个特殊年代的时代。我知道，我跟你讲一个故事。有一个人，当时文学都是革命文学，嗯，就在那个过去的那个特殊年代里边，对，有一个人要写一个话剧，嗯，写一个话剧以后，写了一个话剧以后呢，里边有一个地主，那个地主呢要搞破坏，嗯，想破坏社会主义，嗯，要挖社会主义的墙角，嗯，结果呢写了一段他的台词，话剧是要有台词念的呀。嗯，因为这个原因，他被打倒了，被抓起来了。为什么呢？工宣队当年还有工宣队，工宣队说是说是你那个作家很惊讶的，很震惊，他说我写的是这个地主的那个，不是我呀。结果工宣队他问。这些字是不是你写的？因为当时都是没有电脑嘛，这是不是你的笔记？这是不是你写的字？嗯，都是我写的，那就是你的想法。嗯，就被抓了。所以，作家在写那个这个人物的时候，未必就是他自己。嗯，是那个别人。嗯，所以他这个人怎么突然消失的？不是我要让他消失的，嗯，是他自己消失了。生活中也一样，很多人他是自己消失的。嗯嗯，行，那我再琢磨琢磨，这个人是怎么通过文字把自己给消失的。我们再看看，很多朋友说写的就是那个年代的事实。其实这句话让我有点触动，我想问您另一个问题哈。就是您在自己的书里面说，就是你写的，对呀、啊，就是你写的呀，你现在不承认啊，对吧？对，说你不承认，在这里面的时候，我说还说，就是你把他写死的，这些是书里人自己决定自己不行了，对，对，您在写书的时候，里头写很多都会提到那个光怪陆离的年代，或者是您自己的经历。嗯嗯。所以好像包括您和莫言老师，你们在写的书里头那些成为了一些你们文学创作中的这个思想来源和经历宝库。嗯嗯嗯。那年轻一代的作家以后写什么？年轻一代作家，因为我现在比较了解的就是我自己的学生，嗯，都是90后。他们因为我的学生里边有不少还没有离开过学校。从幼儿园到现在为止都还没有离开学校，从幼儿园读到博士了都还没离开学校，所以
不一样，就是有一个学生是离开学校，大学毕业以后工作过三年，他写出来的作品中就烟火气就很足，就是有那种烟火气。但是另外的一些学生，就是你感觉到他们是在凭才华写作的，所以我觉得他们需要生活，他们需要那个生活的那种经历，他们需要各种各样的经历，各种各样的那个经历。因为在大学里边，老师和那个学生的关系是比较松散的关系，对，不像中小学的关系那么的紧密，对。这然后呢，哪怕是你已经是研究生了，跟导师之间的关系也还是比较松散的，嗯。所以，因为老师不会像那个中小学的老师一样来管你的，嗯、所以他对他们来说好像是。他们需要更多的那个去那个经历一些东西以后才能够，我希望他们，但是都很有才华，就是那些孩子们，嗯，但他们需要经历，明白，嗯，这个经历它不是生活经历，但生活经历很重要，心理经历，就你感受到了没有？就同样的人，他们可能共同经历了一个事情，感受不一样的，嗯，他们的感受不一样的。感受不一样，就是他们的心理的感受。所以我说，如果感受特别深入的，特别特别那个能够理解到别人理解不到的一些东西的时候，那就是他的心理经历了。就他把生活经历转化成他的心理经历，这个非常重要。这个不仅是对写作重要，对做其他工作也很重要。我感觉您所描述的其实是一种把生活经历然后抽象出来的能力，可以这么说，对，嗯、就是你抽象出来之后，然后又要延伸，嗯，就是你把有延伸到一些不同的、不相关的，你把它们连接到一块来了，嗯，就是你不能就是你就是任何经历你不能让它是孤立的，它应该是。和走在路上的，而不是在屋子里的，他应该在路途上遇到另外的不同的一个一个的经历。有些经历是你自己经历的，有些经历是别人告诉你的，还有一些经历是你在书上看来的。最后他们全部结合起来以后，都属于你的经历了，因为他们都装到了你的脑子里去了，装到你的情感里去了，装到你的心里去了，都变成了你的经历了。这个时候你人就丰富了。这就是我刚才所说的心理经历，明白？嗯，就是我之前在镜头前，其实有时候也跟他开玩笑说，嗯，好像确实啊，我从小就在学校里上学，嗯，然后呢，自己又是一个性格比较内向的人，嗯，时常不去察言观色，不去体会，不去感受喜怒哀乐，嗯，最后变得有一点不通人性。嗯，对。而且现在很多人在职场的发展经历啊，他有很多时候看那些管理学的书籍，嗯，很多管理学的书籍呢，其实是把人当工具。去研究效率，去提升那些替工作的这个过程，嗯，到最后真的人越来越像机器，但是我们却让机器越来越像人，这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对，对，就是我感觉不通人性。对，我感觉我自己也不通人性，所以其实看小说给我弥补了很多呀。我自己有时候看小说看的会这个嚎啕大哭，泪流满面，嗯，然后那一刻我逐渐意识到了，人其实很丰富，然后很复杂，不能一言贯之，也没有简单一句话能总结。对对对，对，包括您刚提到的，就是俄国的作品，我觉得看托尔斯泰啊，或者看托尔斯泰夫斯基的，都是很像。因为之前那个苏通老师去我们直播间，他也提到过，就是托尔斯泰夫斯基的一些书。对，然后尤其大家比如看一些经典作品，像看《安娜卡列尼娜》这些，他为什么经典？就是他把人内心的那种。心理活动写得如此的真实，他甚至没有错过任何一个瞬间里人的想法，因此变得伟大。对，卡拉马佐夫兄弟，那是无法逾越的一座高山，安娜卡列尼娜也是一样，同样高的山。对，同样的那个高。战争与和平呢也非常的了不起，但是战争与和平里边就是托尔斯泰有一点，因为我是属于这样的一个读者，我不太喜欢在小说里边读到一个人物突然来给你讲道理了，因为文学作品它应该是通过
言行，这个言是生活中的一种对话，嗯，而不是来跟不是在那个新东方课堂上的说的那些，应该是在新东方下课以后那个说的。现在新东方也没课堂了，对，哎，又开始了，在进化你们有一个学校，对对，那个是。对学校，对那回学校很好，嗯、我那个挺高兴的，嗯嗯，为老于感到高兴啊，对，嗯，对，然后那个、弄到我们浙江去了，然后，所以它里边有一种，就是我希望的是我们读到的是什么的感受，读到的是和我们，因为所有的读者去读文学作品，他是的。他是想去看看别人的生活，但是最终的目的是他想看到别人的生活是如何对照自己的，他想看到的是一面镜子，嗯，在别人的镜子里边看到自己的形象，这是读小说最有乐趣的地方。您觉得就是不加修饰的如实的反馈才是小说应该做的，写生活是最好的。所以真正伟大的作家们，他们都是把那个生活写出来的。我那个年轻的时候，我年轻的时候，我非常幸运。刚开始写小说，我不知道怎么写。那个时候又是现代主义最时髦的时候，嗯，什么象征主义、表现主义，嗯，我到现在为止，最近我开始，大概这些年，我终于弄清楚了象征主义和表现主义了。嗯，我主要是通过那个舞台剧和通过音乐表现，跟文学里面我一直弄不清楚，嗯，我分不清楚象征主义和表现主义有什么区别。然后那个，但是美术里面还是比较清晰的。那个时候我就非常幸运的就看到了，就是那个海明威和那个贝瑞辛的一个通信。嗯，当时那个《老人与海》出版以后，《老人与海》出版以后，那个在，他不是说他是在美国的《生活》杂志上发表。嗯。发表以后轰动美国，评论家们都来分析这篇小说，说老人象征什么，那时候是大海象征什么，对，鲨鱼又象征什么，对，是吧。结果海明威就很生气，海明威就说是只有鲨鱼有象征，鲨鱼象征批评家，嗯，哦，嗯，然后他呢又把那些一些评论，又当报纸剪下来，然后写了一封长信给那个当时旅居在巴黎的贝瑞勋，是写那个正在写美国的艺术史，他在那个贝瑞勋，然后呢到那以后呢，贝瑞勋就看完以后呢，就给他回了一封信，那封信影响了我一生的写作。嗯，他是那封信是这么说的，他说确实是，老人就是老人，大海就是大海，他们不象征任何东西，但是。他说一部伟大的文学作品是无处不洋溢的象征。嗯，我终于明白一个什么道理，就是你只要把老人写成老人，把大海写成大海，他们就是无处不洋溢的象征的。但是如果你要想把他们写成不是生活而是一种象征的话，他们什么都不是。嗯，所以从一开始如果写作就别有用心，就有所指代的话，其实可能就失败了。对，就是这个道理。对，就是你老老实实的，我写一个老人，我只要把这个老人写出一个活生生的老人来，我就很成功了。你不要去想还要去啊，老人这代表什么，那代表什么，不要那么贪婪。我尝试理解这种感觉，就是文字其实能构建出来的东西跟实际生活中之间的差距其实是很大的。我前两天刚从新疆回来，我们在这个湖边的时候，晚上巨大的月亮还泛着一种淡黄色的那种光啊，这个月亮特别漂亮，尤其贴近地面的时候大到震惊啊。嗯嗯，但是你发现那一刻什么相机都拍不出现场完整的还原。对，拍不出来，你只能自己看到了。对，就是那个好的景色就这一生就留在你的脑子里。对，现在我尝试在向大家转述的时候，我发现我语言特别蹩脚，特别苍白。我是跟你说特别大的月亮，仅此而已。嗯，就是那种无力感。对，所以我逐渐就理解您刚所表达的那个意思，就是写小说的时候就把这个写真，对，写实，然后它就具有了抽象一切的能力。因为你只有把那个你生活中的东西，
把它活生生的方式表现出来以后，嗯，才会让读者们感觉到这也是他们的生活，嗯，就是最好是什么呢？最好是把一个人的生活，嗯，写出来以后，让读者们认为是我们的生活，嗯，这是虽然环境不一样，虽然生活的时代不一样，但还是让读者感觉到这是我们共同的生活，这是我觉得是写作最终要追求的，需要达到的一个地方。明白。对，嗯，我之前听说过一个故事，不知道真伪哈。据说这个海明威在写作的时候，他会把他的小说删到最后，觉得再删一个字就影响表达的程度，然后才愿意发表，就是极其的简练。对。然后大家很多人在表达说读了余华老师的作品的时候，也有这个同样的感受。嗯嗯。当然，您打趣的说是因为识字少。对。但是我相信一个作家，他肯定是有另外的思考的。对，我的语言相对来说比较简洁，嗯，海明威的也很，海明威的语言也是应该是非常的那个简洁吧，嗯，他是当时有一说法，他是电报体，对，为什么电报是按一个字来算钱的，对，所以、那个、多敲字多花钱啊，对，多一个字、嗯，多一个字，我记得我第一次去发电报啊。我还蠢乎乎的里边这弄了个逗号和句号，因为最后是那个，因为当时是邮电局，就邮政跟电信没有分开嘛，当时又没有什么电话嘛，所以他就说是你把那个去掉，我说去掉以后对方都看得懂，他说你这个一个标点符号要收钱的，嗯，所以当时说海明威是电报体，就跟最早发短信一样，电报体是就是属于那个短信还好一点，因为电报贵，嗯，短信没那么贵了，嗯，所以最早那，所以他们对海明威的那个小说评价说，他的语言是一个电报体，就是节俭到了，多一个字他就要付钱的，海明威舍不得给钱，知道吗？心想，海明威因为那个时候没有还不用信用卡，纸币屁股口袋里边一摸，今天的晚饭还不够呢，嗯，所以我得少几个字，知道吗？嗯，因为。把那个该发电报省下来的钱，可以晚上吃一个牛排，嗯，喝一杯啤酒，嗯，那么，嗯，他写作的时候有删掉每一个多余字的这种习惯。您自己写作的时候有没有类似的习惯？我也一样，我也是那个会不断的删节，但是有时候也会加强，因为有时候觉得好像这个地方说的过多了，给它删掉。大部分都是觉得这个地方有点多了，给它删掉。但是还有一些地方。是觉得他好像那个不够，嗯，所以呢要给他加强。现在的话，我觉得我刚才说的是语言，就在语言上是尽量是要删，嗯，但是呢在细节和情节上是要加，情节要多，语言要多，哎，就是语言你是以删除为，所以我们那个北师大的老张清华老师。嗯，那个就是我刚才提到的那个张清华教授，在评论那个《活着》和《许三观卖血记》的时候，一篇非常好的评论，嗯，叫文学的减法，嗯，就是我的语言都是用减法的，就是他我的语言的叙述语言是用那个减法的这样的一个语言，但是情节是要那个增加，怎么说呢？我还是一个中学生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我就会，我写大字报写得特别好，我写大字报写得特别好，所以当时那个还是那个特殊的年代的时候，嗯，我们那个就是浙江文艺一个编辑带着一个工农兵作者，嗯，来我们海盐县文化馆交流。我们海盐县文化馆给了我们海盐中学两个名额，嗯，我们中学的语文老师就派我和另外的一个人去了，嗯，那么然后呢去了以后呢我就听那个人刚好在浙江文艺上发表了一篇小说，嗯，他就说他遇到一个困难，就是再往下怎么写都写不下去了，后来终于找到一个办法，半年以后，嗯，嘿，就可以写了，哎，我当时眼睛一亮，就觉得哇，写作到你写不下去以后可以写，半年以后、五年以后、十年以后，那不就是那个故事开始了吗？嗯，哎，那对我当时启发很大。但是在我后来的真正走上写作道路以后，我所有的努力都是要去掉半年以后。嗯，因为半年以后是一种逃避。对，真正好的作家拖延症啊。嗯，对，真正好的作家他是勇往直前的。
就是越困难他越要往前写。嗯，他不回避。嗯，就他应该是要冲过去。嗯，那不管他是地雷阵还是什么阵，我就是要投，要那个冲过去。所以像陀思妥耶夫斯基，嗯，他绝对不回避。嗯，像托尔斯泰也绝对不回避。嗯，像安娜卡列尼娜自杀的那个，他写的多长，眼沿着铁轨走去的时候，对，你写的那个多么的那个，让人那个震撼，就是属于那种，一般作者可能就几句话就写完了，但他写的那么长，嗯，我觉得当时如果要想把那个安娜卡列尼娜要排成一个舞台剧的话，就在安娜卡列尼娜自杀的那一段就够了，足够丰富，足够丰富了已经，嗯，对，嗯，嗯。就歌剧里头很多也是啊，对，嗯，歌剧里边《魔笛》里头，你看就《夜后咏叹调》那一段显得就尤其的丰富且精彩。歌剧像歌剧里边，它也有，因为我非常羡慕的什么呢？我以前特别羡慕是和声，音乐里边的和声，音乐里边的和声是文学里边很难达的，文学里边基本上是达不到的。和声它是不同乐器的声音。发出同样的那个旋律，但是是不同的高度。嗯，这个是你做不到。文学里边你只能一段一段来，但是你不是同一个时间段的。嗯，那么歌剧里边还有一个点非常了不起的地方什么呢？就当那个情绪或者情感到了高涨的时候啊，对，它了不起一点什么呢？因为它歌剧是音乐作品，它不是语言作品。对，它就是一两句歌词反复唱。对。反复唱，那个时候你就突然被感动了，就觉得哇，不断的那种反复唱，那是歌剧那个带来的那种魅力。嗯，对，嗯，一两句话反复唱。对，但是如果你在文学作品中一句话写了个十遍，人家就烦了，别说十遍了，三遍就烦了。嗯嗯，而且你是连着的啊，不是。如果我隔个一百页再来一次，那别人可能就把前面那句话忘了，把这当成一种设计了。对，当成一种呼应。但是不是它是连着的？嗯，但是音乐歌剧它就可以这样来处理。嗯，对。您刚提到了自己在中学时候的这个经历啊，嗯，因为我自己当了八年的英语老师，嗯，然后呢，我自己也有一个感受，就是好像现在的孩子们写作文啊。或者我的经历头，很多孩子表示不会写作文，嗯嗯嗯，就无话可说，嗯嗯，还就八百字，我写八十字都费劲啊，你哪来的八百字？嗯嗯，我不知道您对这些孩子们有没有写作的一些建议或者方法？我觉得就是要第一是要写，就是你只能不断的写下去，嗯，写作如果要有捷径的话，就是只有一条捷径，就是写。写作的捷径就是一直写，就是一直要写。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因为我在北师大工作，所以我已经开始意识到我的学生们的一些作品，嗯，就什么呢？你有了一个想法以后，嗯，你不一定非要把这个想法完整的表现出来。我就因为我带的那个学生里边就经常出现这样的情况，嗯。我就问他们，我就跟他们说，这篇你的这篇小说其实7000字就可以结束了，你为什么非得要写到13000字？嗯，后面的都是可以不要的。嗯，哦，他们就明白了。老师，我就是因为我构思里边有这样的东西，所以我就一定要把这个构思完成。不，是你写小说肯定是要有个构思的，但是有时候你不要完全按照这个构思来。嗯，就是。其实你在写的时候，你会发挥，你会那个灵感是随时都会来到，以后你就其实已经结束了，你还要再啰里啰嗦去写后面的东西，没必要。就你要清醒的意识到自己什么时候已经结束了，它未必是按照你的构思来的，就跟老于一样的啊，我东方甄选接下去我会发展成什么样的，不一定。嗯。东方甄选今后的道路不是老于构思的。嗯，虽然东方甄选这个东西是他构思出来的，嗯，跟你们讨论构思出来的，但是也没讨论，我们就执行了。但是问题是将来他往什么地方发展，嗯，你得要随时觉得随时调整，你不要非得要按照我当初最早的一个设想。
要达到那个做不到，是不断的在变化，生活在变化，时代在变化，写作也在变化。一看差不多结束了，就结束了，该关门就关门了。哎呀，这段于老师可千万别听啊！这好多年轻人这个还在努力中呢啊！听于华老师这个一建议，明天我们就失业了啊！明天俞敏洪再换一个公司嘛？俞敏洪反正现在也办公室办出经验来了。是，对，可能本来是想给这个年轻的孩子们问一点写作的经验，问完之后大家更迷茫啊！因为余华老师给的建议是什么呢？按着感觉写啊，见好就收，觉得没必要的就不写了，800字写80字交吧。对，没错，啊，公司办不下去关门啊，就这种感觉。啊，我自己在以前上高中的时候，我的作文从来不受老师的喜欢，老师觉得我矫揉造作。您就发现我采访一个特点，就是话多，矫揉造作，然后呢絮絮叨叨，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就觉得我很浮夸。反正我的作文在高考之前啊，分数一直很低，而且我这个人呢，就是你是现在说话比较温和，以前的文字极其具有批判性，还有那恨不得句句都骂人。直到高考，我写完这个作文之后交上卷子啊，我当时还跟老师聊，我说我15分钟就写完了高考的这个作文啊，再跟老师分享一番，给老师大概讲我怎么写，老师说你废了，你赶快找补习机构吧。我崩溃了，然后一直影响后面的心态，结果我的语文作文最多应该就只扣一分，反而是我高中语文3年只有一次上100，就是高考考130。所以我这个经历，我其实想问您一个什么问题，就是如果有的时候你自己的表达方式不是特别受喜欢啊，你应该怎么判断那个到底对不对呢？我觉得你当年的不是你错了，是老师错了。哎，也有可能老师是。对，因为我看为什么你那么受欢迎，因为你在介绍书的时候你很有煽动性。那，对，啊，所以那个，而且你还有抒情性啊。你们的老师可能比较呆板是吗？他不受煽动，煽不起来是吗？啊，可能就是文字风格。因为不一定是我们错了。权威往往是错的，而草根往往是对的。为什么？因为权威已经固化了。权威他的思维已经固化了。他认为就你应该按照这样来。而我那个草根出身的人，我一无所有，我什么想法都有。然后呢，我按照我的思维，我想做一个什么东西出来的时候，那个权威认为不套不到我的那个进入不了我的那个体系统，我的那个大脑的系统的话，他就认为你是错的。但其实是权威错了，是草根是对的。就是所以为什么社会之所以能够不断的进步，就是一个权威一个权威成为笑话，就是这样。像当您觉得写作也是如此，也是如此，就是你根本不要相信那些权威们所说的话，就好比我们现在所说的那些专家们的话一样的。现在中国现在最没有公信力的就是专家了，是不是？最没有公信力的就是专家，只要一专家一说话，别人的群众们都开始往下凡的方向想，不按照他们的思路往那个方向想，因为事实一次又一次证明他们就是错的，他们都错了。而且这是有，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来给你举3个很简单的例子。IBM 的公司的最早的2个创始人，他们认为电脑全是在3台电脑足够了，是吧？那个当时那个二战时期的法国的那个第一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法国的那个福逊元帅，当时飞机刚刚出来，他说飞机是一个玩具，它毫无军事价值，是吧？然后还有一个是那个谁说那个什么，我也忘了，就是。往往是在自己领域里边最权威的人，对自己的那个行业的未来的预测都是如此的可笑。你想想好了，更不要说是，所以社会就是这样。明白，就是人总是不管你有多么的厉害，不管你是那个是谁，你总是有一天要被人替代掉的。如果你还一直不被人替代掉的话，社会就很难进步。
所以进步就是一个个权威变成笑话的过程。对，你看又是金句、就是嗯、我觉得就是这样，就只有当权威变成笑话的时候、嗯、社会才能进步。嗯，如果权威一直不成为笑话，不成为笑料，嗯，社会就没有退步，也是原地踏步。对、哦、如果我们一直遵循上一之前传来的权威，外面野兽的声音，长辈的声音都听不到，长辈已经被野兽吃掉了。雨花老师果然是这个耿直 boy 啊！大家在评论区描述就一直说雨花老师是耿直 boy 啊，基本上很多话在他嘴里说出来，你感觉就是非常的真实啊，他不虚假，牛顿被不掩饰。这里面再说牛顿被否定了，嗯，牛顿被否定，其实物理的进步就是一次又一次的推翻，对对对对对对对，就是量子的存在或者不存在，嗯嗯对，嗯嗯嗯嗯，先是有宏观体系，然后微观呢推翻宏观，现在呢微观已被推翻，嗯嗯，对，权威的错误在于他们偏执利用过去的间接经验来判断未来，嗯嗯，这里面一直在说第七天第七天，他们很喜欢第七天，一直要我们，但我们已经没有时间了，我们只有下一次了。好，我们下一次再来。我看到好多人在呼吁要说第七天，嗯，对对，那就我们只有可能只有下一次了。有朋友说的感觉没听够，没听够就对了，对，就是经典的书籍啊，就值得反复讨论。就像刚才所说的这个《安娜·卡列尼娜》呀，对，或者《卡拉马佐夫兄弟》这些，为什么经典作品虽然已经过去了那么久，但直到现在人们仍然津津乐道？对，那就是因为他能够抵抗时间啊，他能够穿越时空，直到现在仍然感动人心。这次东西没有聊完，那说明要给未来留一个遗憾。对，留下遗憾，未来才有机会。我再最后问您一个问题啊，嗯，就是因为您的书大家已经这个看了很多或者买了很多了，如果说您再给大家推荐几本其他作家的书，您会推荐哪几本？我现在正在读的是那个古尔纳的书，我在五月份我在东澳岛，我开始读海边，我现在在读天堂，我觉得值得一读。因为古尔纳所描写的是一个被我们整个世界都忽略的一个群体，嗯，难民。对，这是一个被，这倒是得益于就是什么呢？我今年初的时候，我在招生面试的时候，一个学生，应该也算是我的一个学生，他在那个提到古尔纳，的时候，他说的一番话很好，然后我才去读那个古尔纳。他把古尔纳和那个帕慕克做了一个比较，因为帕慕克写的是那个伊斯坦布尔，对，然后那个他说没有帕慕克，伊斯坦布尔依然是如此的璀璨，嗯，但是没有古尔纳，真的是在文学中很少有人关心难民，嗯，那么一个群体，嗯。所以他这句话打动我了。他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女作家，叫丁岩，她是甘肃的，嗯，他这句话打动我，所以我在刚好我在那个珠海东澳岛的时候，书架上有这个海边，而且又在海边读海边嘛，所以我就把他那个读完。现在在读天堂，对，这两本书古尔纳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嗯，好。我们紧锣密鼓的帮大家找找古尔纳作品啊。对。然后呢，刚才评论区还有很多朋友说这个兄弟啊、第七天啊、文成啊这些作品，大家可以先拍了之后呢去看，因为你看完一本书，带着感受，带着思考，然后下次如果我们有机会跟玉华老师再聊的话，我们再聊，再聊，我们继续聊，我们下次专门聊。今天没有，我看看今天那个我看那个弹幕。哦，对，古尔纳已经出来了。大家说强烈要求脱糖，脱糖什么啊？哎，我再跟你说个故事。嗯，我在东方甄选买了那个，因为我是什么时候开始？嗯，在续中换开始。嗯，我开始习惯就是吃那个苏打饼干。嗯，因为晚上饿了以后，因为写作嘛，我就吃点苏打饼干，一直到现在。所以我在你们东方甄选买那个苏打饼干。嗯，然后呢，我也没看，我就拆开来我就吃了，撕开来我就吃了。大前天我们海盐来了一些朋友，他们拿了两个东方甄选的那个饼干，然后呢说上面我才注意到海盐苏打饼干，嗯，
所以我们海盐的干部和群众对此非常感谢东方甄选，说你们免费给我们做广告。哎呀，那说明你们那儿好东西多呀。海盐，它叫海盐，因为其实不是海盐的，我们海盐的意思。所以你们免费给我们做广告的，所以对你们表示感谢啊。名字很像啊，对对，海盐苏打饼干，所以我们的海盐人都很高兴。嗯，其实有机会，您刚提到也可以去您的故乡去聊这种文学，我觉得他应该有不一样的感受，因为在您的作品里头提到了很多。对，在可以，我相信那个海盐苏打饼干在我们海盐应该卖得很好。余华老师果然是非常细心的啊，等着了一晚上，临走的时候还给我们这个海盐做个广告啊。对对对，但是这个不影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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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影响。十一月可能还要去乌镇，不知道您到时候去不去。十一月份我可能不一定去了，十一月份去了，对，十一月，十一月我是应该是十月份，九月底十月份我回去一下，然后我就十月份我就回来了，嗯，对，嗯，等于老师回来了。哎，对，等于老师回来，活动还可以。对，他们回来没人掏钱。对，不是老于有两次，老于他有一个什么特点，你知道吗？嗯，每次等我要离开北京了啊，嗯。哎，他说我请你喝酒，嗯，请你吃饭，嗯，第一次我觉得是算好的，第一次我觉得是那个是可能是刚好是不凑巧，嗯，第二次又是这样，三次了，第三次我开始发现他有特异功能，知道我不在了，所以我不在北京了，所以他说我请你吃饭了，他就专门问好，对对。这样又大方还不还。然后我下一次专门要跟他说一下，我说老于，我下个月不在北京啊，然后他要是给我一打电话说，哎，我要请你吃饭哦，把地址发给我，马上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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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就知道会有这一事儿。对，我刚才在余华老师聊的过程中，大概写了一点点，因为跟余华老师聊的过程中呢，很多灵感现场都已经说到了，所以这点给大家总结一下，班门弄斧了哈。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聊到了今天给大家所主要推荐的书籍，在细雨中呼喊啊，现在右下角小黄车也还有。如果大家没有看过的话，我强烈建议你看一下这本书里头，其实让我自己感觉最深刻的就是孤独啊。就像大家说看过那个，霍乱时期的爱情，很多人说看完那本书之后，感觉说见证了这世界上所有爱情的种类。嗯嗯嗯。我觉得看完这本书之后，好像我们理解的世界上所有类型的孤独一样，嗯，有那种生来不被人理解的，也有那种强行融入之后失败，然后内心感到沮丧和惶恐的那种，有因为自己的想法不被周围人接受，也有因为自己的这个啊行为，然后遭到周围人嘲讽的。我们可能见过很多种孤独啊，但是见证孤独本身这件事情是有意义的，因为我们是惧怕孤独的，对，所以有时候主动的去靠近自己恐惧的东西，其实是人的一次成长。啊，所以我这儿写的，见过各种的孤独，然后我们都惧怕孤独，但我们需要独处的时间与自己对话。嗯，所以很多时候在生活中要尝试给自己一点空隙，不要把自己排得太满。对，但是排解孤独呢，有一个办法就是交朋友。刚才余华老师提到的建议就是交那种性格外向的、开朗的、还幽默的，最好比自己过得还惨的朋友。基本上总结出来就是几个特点。没错没错啊，千万不要交那些过得比你好的朋友啊，要不然你每天嫉妒眼光，对对对对，他每句说话都感觉像凡尔赛。对对啊，所以呢，我给大家这是关键。对啊，对，我提炼这个，你看还强调这是关键，提炼了这些信息啊，但是这个事情可能比较难。你想过得比自己还惨，还要性格开朗，还要幽默。对这个人要求有点高，不少不少不少。你听我说哦，往往是惨的人，过的生活中过得惨的人，性格开朗。哎呀，他不患得患失啊。反正我失去的就是锁链了。嗯，还有什么呢？失无可失了。对呀，嗯嗯，对。行，嗯。大家以后就按照这个要求去说，还专门强调了一下呀，啊，就是比自己惨还得乐观。对对对，而且往往是比自己惨的人比自己乐观，真的是这样。我年轻时候就遇到过。嗯，然后第二个，我们是一群相同的人，不被理解，不被接受，游离在群体之外，像软体动物一样寻求陪伴和共鸣。其实我相信这本书给带来感动的一些读者身上是有某种相似性的，你们的人生不尽相同，但你们的感受都非常相似。
啊，就是有那么一刻你觉得书里头把你的人生写透了，有那么一两刻共鸣的时间，你觉得泪如雨下就足够了。当然呢，我们也非常欢迎啊，大家今天在我们这个东方甄选发的视频的评论区去评论。刚才余华老师也答应大家，他一会儿可以签上三本书的名字，然后我们就可以找那，比如说三个点赞最高的评论，把这三本书寄给那三个这个读者就行。好的啊，有人在买苏打饼干了啊，有人开始买苏打饼干。你看，东方甄选打钱啊，余华老师老余做的广告。定好时间请我吃饭啊！这个药太少，药太少，余华老师他有钱。按照他平常习惯，给点股份吧。开盘就是直接干药嘛，给点股份吧、啊。对，然后第三个呢，就是对于作品的这个批评啊，其实是正常的，就像对于一个人的批评一样。我们很多时候孤独的原因就是太尝试想要融入群体，然后却不被群体所接受，然后再被群体批评的时候，感觉异常的难受。所以余华老师刚提到的，以他自己的作品，这个给大家举个例子，就是搁置批评，别管，别听。然后呢，这个时间会给答案的。对啊，啊，然后之前我也给大家在直播间的分享过一个观点，我说如果你的快乐都是因为别人的夸奖才能得以放大，然后你的悲伤也都是因为别人的批评被放大，那你就一辈子只能活在别人的世界里，为别人所掌控。他夸你一句，哎呦开心的要死；骂你一句，难受的要死。所以这样，你最后就活成了别人言论的一种傀儡，没有意义。不要当小木偶，做自己。不以物喜，不以己悲。有一天你能活在自己的世界里，按照自己的价值观去做出属于自己生活中的自己做出的判断，那这个时候你的人生就开始豁然开朗。就是走过那一段悠长又狭窄的小路之后，突然发现就柳暗花明了。不要，就是对，我看过一种描述，说不在三界之中啊，超脱五行之外啊，啊，就是那种状态，不在乎，无所谓。对啊，活成这种状态，逐渐就进入人生的新阶段了。然后再有一个就是当然中间还有好多啊没有给大家记完。还有一个就是学写作的捷径，就是一直写。对啊，就是站在岸上学不会游泳。好多时候呢，我们就是这个想的太多做的太少啊，尤其现代社会总是在强调方法正确和路径正确的时候，一大群成功的人站出来给你分享经验啊。四个人站在电梯里，一个说站电梯里蹦才能到楼顶、嗯、一个人说站电梯里用头撞墙才能到楼顶。有人让我给你拔牙啊，拔牙我这一个牙我自己拔了是吧？啊，你再继续说。对啊，可能还会有人跟你说倒立才能到楼顶。他们的经验都是自己过去的经历，但真不一定是可以参考的东西。所以捷径就是一直写，只有做才有答案，想只有困难啊。然后在余华老师提到他自己的写作的动机，就是情节要多呀，文字要少啊，给文学做减法。嗯，最后还有一个小金句，就刚刚说权威一次次被打倒的过程就是人类进步的过程。权威的错误就总在于他们用偏执的过去的一些间接经验来判断未来，并且尝试指导未来。所以迷信权威本身是人对路径的一种依赖啊，就像许三观遇到了困难会卖血一样。对，但是这种路径依赖只能是过去的经验，它并不一定能够指导未来。今天在采访开始的时候，余华老师提到了说他在书店里头图书馆里头看到了那个书上的泪痕。对，不知道是哪个读者在看到那一页的时候感动至此，然后留下一滴泪，在那个书页上留下了一点点这个浅薄的褶皱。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电影啊，就是这个《大话西游》里头，后来在跑到周星驰那个心里，那个演员的心里的时候，就说前一个女孩在留下了一滴泪。很多时候那一滴泪凝结的里头是太多太多人类无法用语言去单纯描述的直抒胸臆的那种复杂的情感，但是那一滴泪水凝聚了太多他内心真实的这种触动。今天晚上呢，我也说了，欢迎大家在我们的评论区去留言，期待你能够在评论区里找到那个让你在手机屏幕上留下泪痕的那个人。对，嗯，余华老师，您还有什么想给观众朋友们再说的、分享的吗？我再看看，我再看那个评论区。对，嗯，他们说还是要期待下次啊，期待下次，尽快锁门。我们对。锁门是什么意思？就是你不是要走了吗？门锁你走不了。哦，就不让我走是吗？啊，就这个意思。哦，我这又学会了一个新的词汇啊！这现在苏打饼干，全是苏打饼干了啊！真的是，于老师打钱啊！于敏洪，我们解释一下，刚才你们说的那个点赞最高的，我们截止到9:10好不好？别，你明天中午再找呗。这会儿9:10，他们还有人。明天中午12点，可以截止到明天中午12点，好吗？可以，对。嗯嗯。还有朋友说董宇辉话多，就请大家原谅我，那我不能让冷场呀。没有，那个宇辉刚才总结的非常好。这个
最后再说什么呢？最后我想，人生啊，它有时候真的是一种不是我们自己能够选择的。我来给你们说两个比较励志的故事，是很真实的故事，就是我跟宇辉再分享一下。一个是一个我们一个，就是我们改革开放初期的时候，因为我们要裁军，有一个百万裁军，大裁军，大裁军以后，我那次大裁军以后，诞生了一个伟大的企业家任正非。对，任正非是怎么成为企业家的吗？因为他裁军的时候，这个消息来源是比较准确的，但我不要说是谁告诉我的，反正那个人是一个任正非的朋友，他告诉我的。他说是那个老任跟他说，当时第一是他是不想离开部队的，对，但是他已经被裁了，必须得离开部队。但是他是团职干部，他到了地方上以后，他应该是处长，但是他到了深圳以后，深圳给他一个副处长。因为当时从当时的政策来看，他一个团职干部到地方应该是处长，但是一个百万大裁军以后，裁下来的团职干部太多了，所以只能给他一个副处长。那个任正非要求给他一个处长正处，但是对方不答应，只能给你副处。任正非就一生气，我不干了，我去创办华为公司去了，如果任正非当年是给他一个处长，他可能就没有华为了。人生就是那么一瞬间的一种那个。另外还有一个故事，是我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朋友跟我说的，他现在在法国做电影，他父亲是一个医学界的一个流行病方面的一个泰斗式的一个人物，他已经那个去世了。他当年五十年代时候在云南西南那块有一种什么流行病我忘了，当时的抗生素只有两种，一种是青霉素，还有一种是叫庆大霉素。庆大霉素，对，现在用的少了，只有这两种，当时只有这两种抗菌素去对付那个大规模的那个流行病，结果呢没有效果。最后呢，对方打电话来请教他，他是那个华西医院的那个流行病学的那个专家，他就告诉他，就是把剂量用到就是那个这个抗生素最大的剂量，他想再试试看。结果呢，由于那个口音的错误，对方啊，把那个剂量不是增加了一倍，增加了十倍。增加十倍，当时是没有一个医生敢做的，就全世界。结果由于一个听错了，结果全部治好了。就是科学也好，包括一个伟大的公司创业也好，都是在偶然之间发生的。美好来源于意外。哎，都是一种意外，偶然之间发生的。所以我们大家都有机会。对，刚宇华老师分享这个故事特别好，因为大家知道，其实华为还有故事，华为后来他曾经还尝试把公司卖了，甚至合同都签好了，对，只不过对方美国的公司突然换了一个管理层，不愿意了，不愿意要了，没办法了，他才能继续做。对，于老师当年如果能出美国的，能出国读书的话，于老师可能也不会出满新东方了。我那个遇到了当时那个一群那个九十年代出下海的人，那些人都是。我当时都跟他们说，给你们一个局长干干，你们可能全部下海了。对，就是这样。对。山重水复疑无路，愿我们都能柳暗花明。所以有时候好像生活对你不公平，但其实那个时候是生活给你带来了一个巨大的机会。当生活对你公平的时候，其实生活没有给你机会，是这样的。对，很奇怪。感谢于华老师。于华老师他在自己的作品中一直都是尝试去还原一个非常真实的生活，然后今天在采访呢，最后给大家一些精神力量啊，这样大家长期以来因为你把人写死的那种愤懑就是消散了，对啊，接受了。好的，谢谢于辉啊，送给您一点礼物。送给我什么礼物？蓝莓汁。好的，好的，还有什么呢？白茶哦，谢谢。然后呢，回去之后再给您寄饼干。你刚提到海洋饼干、饼干我买了很多了，那我给你寄其他的。好的，谢谢。然后呢，谢谢。对，然后再签。对，这三本书您给观众朋友签一下，因为这个您的读者真的太多了。用这个笔。可以，那个笔可以。这个笔可以。好。笔，签的字比较明显一些。明天中午12点前。好的。一会儿，小编可以在发的时候提醒一下，就是某一条视频下面啊。
然后大家都看谁点赞最多，前三名把这书给人寄过去，然后期待隔着屏幕也能有感动落泪的那个时刻。谢谢大家，今天、啊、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的弹幕说的那么好。嗯嗯，他们说下次可一定要再约呀。啊，好的，见过了太多这种成年男性的承诺，到最后都没有实现啊，都是骗人的。说再见，一辈子都没见过了啊。好的，可一定得再聊呀。嗯，再约，再约。行，那那边现在准备好了是吧？啊、哦，已经准备好了。好，余华老师，那咱给观众朋友们。好的，好，再见，谢谢你们，谢谢你们那个。好，可以切了啊。好的。